嘿，大家好，我是木木啊。我的频道里面有原神的影片啊，铁道的可能有一点点，就这样。哎呦，新来的啦，我是菜鸟。啊，我是木文啦，就我算茶会的常驻来宾了吧？你就把我当成那个卡车的常驻角色就好了。然后我会做一些我经常做原神的攻略啦，然后也有一些原神的那些剧情录制。然后现在心胸铁道重心我也慢慢的偏过去，但我主要重心还是会在原神这边。然后大家如果可以支持一下哈。那我是石头的观察座记者石头，那平常呢就是也是心铁跟原神双栖做影片，但是最近攻略好像做的有点好像没有做全，但是就是会发一些攻略，还有一些可能心铁跟原神的一些杂谈，就聊聊不同的主题这样子。好，阿光，嗨，我也是做原神跟崩铁的，虽然原神的做的比较多，然后也常常直播原神跟崩铁或者是其他一些游戏，对。一个小小频道。好，那来到茶会第一个话题嘛，那 Steve 提这个问题是想要知道大家对于黄泉的秘技的看法，会不会觉得有点太 OP 了，打破了原本回合制的规则，会不会觉得这个角色出是合情合理呢？以及黄泉现在做的这么强，那后面的角色会不会差不多也是这么强，或者是更强的？那还是我先讲好了哈。就我个人觉得黄泉确实有一点透支啊，确实有点太强了，甚至有一点小担心会不会像原神的水龙王那样啊。不过崩铁现在也才 2.1 版本嘛，而我自己也相当期待看策划未来还会出怎么样的角色来去吸引我们玩家去抽。总之未来的角色可能也会膨胀吧，不然如果不出一点比较特别的角色啊，就是设计上比较特别的，或者是数值是有膨胀的，那也比较难推荐去抽嘛。就像是水龙王相出了，然后后面的角色就很多人的抽取欲望瞬间降低了不少嘛，就觉得哇，都水龙王那么强，那直接转一转就好了，那其他的主席怎么办？那这是我的看法。那石头你的看法怎么样？就如果单论黄泉的秘籍，我觉得你说 OP 也蛮 OP 的啦，但是可能我觉得以玩家的角度来讲，就是他用起来很爽，那我们玩家的体验就会很好，因为就一直砍，然后那个模拟宇宙就真的很舒服。那大世界就我觉得大世界会除在星铁除地应该比较少一点啊，所以可能大世界就比较普通，但模拟做的话就真的很爽。那但会不会太 OP？ 我觉得应该还好，因为他下一版也有说过会那个模拟宇宙会更新一些东西，可能就是刷东西的时候会比较方便一点，可能到时候黄泉如果你想要去直接进模拟就刷也行，那可能会有另外一个途径给你去刷那个头跟绳子。不然我觉得现在其实比起要刷那个四件套还是比较麻烦一点的，就还要先，你不管如何你还是要先过那个小怪。那强度方面我觉得可能就是策划就是会有一些比较主推的角色，就是你可以看出从剧情上面他们也蛮重视黄泉的，对，然后他的技能设计上也是很用心，那我觉得对啊很帅，但是强度所以强度方面可能会稍微给的多一点点。那之后可能很顶啊，像是我那时候进流也是抽零加一嘛，但伤害也就十几万嘛，但是黄泉一斩就哇三四十万，哇哦，就他身上伤害也确实是最强的那一档。就是可能就是稍微有点卖数值，但是你会觉得说他周年庆的 buff 再加上他人设拉满好像又有点合理这样子。对，好，那接下来那个木木你有什么样的看法对于黄泉这个角色？其实我觉得秘技方面影响不大，就是他有点像是一个刷魔女宇宙特化的角色的感觉啦，我会这样去思考他的秘技的部分。那至于是他的
数值强度的部分，可能就像刚刚石头有讲到的，就是他是在配合他的人设，然后加上铁道他算是崩坏的 IP， 所以我觉得他可能在数值强度的方面可能会介于原神跟崩山之间。我不知道大家对崩山的熟悉度如何，就是可能崩山的数值膨胀会比较明显，那我觉得他可能会介于这中间吧，然后也顺便观察一下就是大家对这件事情的看法，然后后面再去出角色的时候就会做一些调整，或者是看大家的舆论够不够大这样子的那种感觉啦。嗯，但是我觉得刚刚讲到的重点就是他确实是在配合这只角色的人设啦。那你会担心后面的角色会不会也更加的膨胀，就黄泉这么强，那后面的角色怎么办，要怎么卖？嗯，以我认识的崩坏世界观来说，后面肯定是会有更膨胀的角色。嗯，确实。那木耳，但是就是看他们的膨胀的程度要设定到哪个程度啦。嗯，我也因为其实我自己玩新的角色跟旧的角色，确实也是可以蛮明显感觉到有一些角色的数值跟新角色就是会有一段蛮大的落差。嗯，这还蛮明显的。确实啊，对。不过我是蛮意外，就崩铁不到一年就膨胀嘛，原神好像也是三年多了，到枫丹水龙王才开始膨胀嘛，崩铁不到一年就膨胀，所以我也很期待，就不知道崩铁他未来要再怎么运营一些新角色，我也蛮期待。我想说，因为怎么讲呢？我其实觉得黄泉虽然是膨胀，但是他我觉得他拿捏的还算可以吧，就不会像水龙那么夸张。因为水龙他真的是，不要说大世界好了，你就说打深渊来说，现在原神的舆论都是说，哎，不如龙王一喷，对吧？就已经夸张，这个舆论冲到这种地步，而且到现在都还是这样，你知道吗？对，就隔了这么多版本，还是不如龙王一喷。就所有角色一出，就要先被他这样子喷一轮。但是黄泉，我觉得应该不会到这种地步。为什么？因为黄泉他，虽然现在你们看到，你们自己玩应该也是，就是终结技一开出来，就二三十万、三四十万，然后二命以上的就五十万、六十万，甚至百万的都有。对，那他虽然是有这样高的伤害，但是实际上你会发现溢出，他伤害其实是溢出的，而且终结技需要叠九成嘛，对不对？嗯，就他会有一个启动时间，他启动时间其实不算快，而且他算是吃队友的一个角色，所以限制是有了，然后体验上就肯定会给的舒服嘛，毕竟是 2.0 的那个就是主打的一个角色，所以我觉得在现阶段黄泉有这个强度，我觉得是 OK 的，我不会觉得它是一个被破坏游戏会去担心的一件事情，因为我觉得崩铁到现在为止，它所有一些强度的东西，它都是有一个很明确的一个限制在的，就黄泉来讲就是需要队友嘛，需要帮忙叠成才有办法打出高的伤害。当然六命确实现在做的有点可怕，就是不是我有看到一个战绩就五六十万，对不对？对，一个战绩六魂那个落点五六十万，不是那个。对，那个确实恐怖。那个要怎么去限制？那我就现在就没有一个想法。那崩铁的那些策划做不做得到，我还真的不敢讲。但是零加一来讲，零加一跟二加一的体验，我觉得是 OK 的，就是有膨胀肯定，但是不至于到危险的地步，就甚至不如龙，没有到龙王的那个情况。嗯嗯，体验下来是这样的。后面的问题嘛，就是后面角色主席会不会差不多还是更强？大家有想法吗？这个就顺便聊下去。好啊，好啊。就比如说像我们讲回原神好不好？就龙王嘛，我们讲龙王这个东西，他后面出的主席，我们讲一个好了，就是现不是4.6会出那个仆人嘛？那会不会就是像新铁那样，如果后面出主席的话，有没有可能就是在这一个阶段就比黄泉或者比龙王还要强？感觉
应该不至于吧？而且要比他强的话，要怎样去设计？我觉得这个蛮好，蛮有趣的。我觉得讲个暴论，我觉得到官服前可能很难的，因为最主要是龙王他这个360的机制，而且深渊也刚好就是深渊就刚好一个圆圈嘛，又不是像魔女宇宙还要闯，对，那就只是一个圆圈，然后龙王一开深渊，然后转一转就好了。感觉哎，我的想法是黄泉还有办法去，就是已经限制很明显了，对吧？你还可以就是后面的角色去设计的话，就可能解除一点限制，对吧？或者是另外一种更强的机制，然后再去用其他去限制它。但是龙皇你要怎么去限制？现在他已经是单通的第一名的角色，就是只要你会转，对吧？你滑鼠够快，然后没有一个水免疫的那一楼，基本上都是稳稳过的。他也可以进草队嘛，也可以配尼路啊，或者是超绽放也是可以进，他也可以进其他队。现在我觉得原神非常危险，他到底要怎样去设计一个比龙王还要厉害的一个主席？很难的，可能比龙王厉害，可能就是单体输出的方面，可能就是某一个方面比龙王强一点，但综合起来感觉可能很难再像龙王这样。对，因为我觉得策划应该也不想再设计出第二个这么破坏平衡的角色的，我觉得。但他如果不设计的话，后面的新角色主席还有人要抽吗？对，这就是一个问题了，可能就是要看，要可能设计出要更加的让玩家眼前一亮的设计吧，比如说特效啊，或者是玩法，或者是机制，乃至是剧情，因为他基本上的刻画，你说，因为他基本上他单通还有一个很强的一个点是他可以自己回血嘛，算自己恢复嘛，对不对？对，用那个球自己有吧，他机制基本上是很逆天的，而且我有点最不满就是他可以穿盾。他可以穿透盾，你知道啊，就是举盾的丘丘人，他可以无视那个盾直接打下去。对，但其他比如说神里灵人，或者是单手剑，或者是八重神子，那个雷啊，都会被盾给挡下来。但只有龙王他是无视这一切。我只是觉得哇，这个有点感觉应该要一帕服一下，应该nerf一下吧。其实我的看法不太一样，因为像龙王他强是强在他的机制有点太全面了，就是他可能不需要任何的辅助或者是生存位，他是可以自己玩自己的。那我不确定这个360度的这个东西有没有在他们的规划里面，我不确定。但是后面的主 C 需不需要一定比他更强才会有人抽，我觉得倒未必，因为我觉得只要你深渊不开13、14层，其实能通的角色很多，我也不一定一定要抽一只比龙王还要更强的。像假如说我要抽一只角色的话，以我们都是可以稳定通12层的人来说，我会比较注重这只角色的玩法够不够有特色，会不会让我觉得玩起来很有趣还是什么，这个可能是我会比较注重的点。所以我不确定就是后面他设计的这些主 C 角色是否就是一定要出的比龙王更强这样子，看玩法启动机制嘛。那对，就是看他会不会有一些比较创意创新的角色机制还是什么推出来给大家玩这样子。 那这么说来，像原神有70多个角色嘛，你觉得有哪一些角色就是比较符合你说的，就比较好玩比较眼前一亮的角色，可以顺着来聊一下。其实我觉得赛诺就蛮有趣，哇，确实赛诺就太惨了，他的没有对手，没有适合的。对，就是虽然说他可能在组队上或者是操作上就是会比较难去操作，但是至少我觉得他算是尝试一种可能性了。他有那个 QT 嘛，因为原神就是对，原神就是围绕在那个嘛，元素反应上面，所以他能在这个东西上面玩出什么更多新的花样，就是我会比较注重的啦。那木耳你怎么想？就是你觉得70多个角色有哪一个你觉得比较有趣一点的？相对就机制上，有趣，就机制上你觉得哇，还真好玩。我觉得，我玩到最入神的那一段期间，就是玩绽放吧，就是那个总不管是
单纯的战放还是猎战放跟超战放，我都觉得挺好玩的。就是当初炒反应还没有还没有加入原神的时候，就是我们还不知道炒的元素会有什么样的反应的时候，大家不是一直在猜嘛，就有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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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然后发现居然因为我印象中一开始不是那个大家刚炒元素刚加入的时候，大家都在玩那个机化嘛，就是炒加雷的那种反应，然后后面就慢慢的就是自从九旗忍出来之后，九旗忍那个叫什么超激战超、其实就是赛诺嘛，对不对？就你玩起来就很特别，很爽，就是甚至你都不需要去太多理解怎么打，反正总之碰了雷他就会自动去追那个怪了。我觉得那时候确实是玩得很开心，就是玩起来很舒。因为在此之前我也是属于比较偏懒人玩法的，就是深渊用什么样的队伍打最舒服我就用哪一种队伍打，然后以前是感电队嘛，武装感电那一种，就是都是一直感电，然后怪就死了，越多越好，死得越快那一种。就自从来了那个超激战之后，我就很少玩回感电了，就很舒服，就那一种机制是给人家玩得很爽的，就是对对，就后面到现在为止好像都没有那种感觉。我自己的话是雷神吧，我觉得雷神他的设计啊各个方面都挺满意的。还有万达国际队我就非常的喜欢，因为对完全万达真的是一个让人一直想要玩的一个配对哈。对，而且研究手法那种也是很有意思的地方。对，这也算是一个补充啊，就是上面前面不是有聊到哪一个角色觉得最满意嘛？我少讲的就是万达国际队。万达国际队可以说是最具代表原神元素反应体系的一个最具代表的一个队伍了。我觉得，就四个人都有完美的配合，而且很好玩，还吃一点技术，真的很好玩，真的超级好玩。那石头，你的想法呢？我觉得我觉得最深刻应该是尼禄，因为这好像印象中是他们第一个做出将反应异化的这个东西。然后他的技能设计其实虽然说最后大家还是没有拿他战场，但是他的那个战绩还是有做出可以让你战场的选择。然后就是因为那时候草体系刚出嘛，然后尼禄又是他是3.2吗？忘记了，就是那时候比较算是前面的角色，然后那时候对对对，就还在摸索的阶段，然后就出了一只3.1，然后就出了一只很怎么讲呢，就是很之前没有遇过的，只能是水跟草对群天花板嘛、啊。它其实在我心目中是仅次龙王的存在了。对，然后其实我玩原神一直除了说就是元素反应的根本原因，就是他会希望你搭配出不同的组队嘛，就是我比较算是喜欢这种感觉，就是因为有不同的角色的组合，然后你可以配出不同属于你自己合理的队伍。我觉得这是他那个特色跟吸引我的点，就是单一个角色可能也是，那组队上可能也是这样的。确实，那对于这个话题我们就先聊到这吧。那接着是来到第二个话题啊，我们轮流念嘛，那木耳你来念吧。好，第二点是对于 4.6 的优化，像是占用 NPC 寻宝罗盘陈科湖的想法。 4.6 的优化，我不知道他前瞻 还会不会再说一遍，有可能还有新的。有可能应该会应该会，他通常都是前瞻之前会有一个什么开发团队座谈会的公告，然后前瞻直播的时候会再讲完整一点。圆弧的那个优化我就不太懂了，反正我听起来是挺不错的，好像就是你用那个别人的模板那个号码的话，他会直接不是会跟你说缺什么材料吗？然后这一次更新之后 4.6 优化之后，就是他会直接就是告诉你要去哪里找这个材料是吗？
模板的话，之前只是模板不确定，好像是那个原始就是组合，原神它那个加有几个组合，然后、哦、它有一些组合的摆设，对对对对，然后它这个好像是优化摆设、嗯，那模板应该、嗯，模板我不知道有没有模板，没有，它那边有写那个模本选择快速取得，就是你缺什么，它就自动帮你。加那个清单进去，然后你可以一键购买，好像是这样。对，我觉得圆弧陈哥，我都叫圆弧的，陈哥湖的那个，蛮多人敲完的，就是有很多东西要优化，但是好像官方每次都优化其他东西，就是这个。甚至 B 站也有看到有人就是在痛骂这一点，怎么都没有优化。有官方好像终于，但是我觉得圆弧最麻烦的是那个。摆东西很容易就摆满了，哦，对对对对对对对，想要自己喜欢的角色，自己的老婆或者是宠物就那个容量占太多，盖一盖他就说负重太重了。对，我觉得这也是、对对对，岛要沉啦，很不合理。负荷量什么时候要改一下？对啊，我甚至觉得角色跟宠物就应该，尤其是角色就不该有负荷量这个东西，不能没有吧？但是角色只能他设的也太什么了。他设的太低了，那个对对对，你放几个人，你就放几个角色，他就跟你说不行了，放不下了。因为你盖完一栋建筑，你不把角色放进去，你那好像也怪怪的，就是还是希望能放角色吧。就等于说你要二选一的，你要让你的家布置的非常漂亮，你就几乎不能放宠物，不能放角色。但你要放角色进去的话，你就势必要舍弃一些。对，所以我也是很希望那个容量可以上限增加。主要是角色应该不要限那个能量，还说不要有那个负重，那毕竟他只有限八个角色而已。还是希望他希望把角色塞进去家里就好，不要塞在外面。因为我记得家里好像没有那么，好像比较宽松啊，就放东西。对，好像屋内比较可以放比较多角色。嗯，也我在屋外放。超过，因为我就只是放几个点，然后就放角色，然后我好像放第五个还是第六个，他就跟我说不能再放了，我就气死我了。每次要练好感度，超级荒凉。对啊，我每次要练好感度，我还得把其他的跟他收回去啊，太可怜了。其实我家也很荒凉。那这个还有解这个特别的任务可以获得特别的头像，你们觉得怎么样？就经历了一段精彩的故事啊，然后他好像会有一个优化，就给你特殊的头像，比如说解完这个森林书，他可能会给你一个森林书的头贴啊、哦，头贴，对，嗯，他说会直接解锁嘛，就是原本已经解过的 4.6 更新过就会一次过解锁所有的，嗯，我觉得这一点是很好，哦，还有这个可以更推荐，可以更吸引玩家去想要去解那些支线任务啊，可能可以进步。更有吸引，多了一个动力吗？对，多一点点动力，虽然动力不大。但我其实不是就被人家发现我任务都没解，除非那个头贴真的很可爱，主要还是要看头贴设计的怎么样。因为新且之前也有，这次活动剧情解完之后，他会送那个卡卡瓦莎的头像，你们知道吗？就是他会送他小时候的头像，就。新铁他那边的头像就除了角色之外都有像那个垃圾桶，还有什么熊之类，还有那个乌爬爬，是吗？哦，对对对，对啊，就是他比较多啊，就有时候我不想要只放角色的头像，我也想要放一些别的，但是他们都没有做，但这次可能加上去就可以比较多选择。原神终于跟上崩铁这一点了。学起来，学起来。还有一个是什么社交可以备注好友的那个名字，是不是？那个好像还好哦。这个，我说这个就有点好笑，就哎，好哎，这个不错，这个功能不错。然后打开好友，哎，怎么全部都是31天前上线？他好像是说联机吧？哎，他是说联机的备注，联机也可以看得到，就好友也可以。什么叫好友备注啊？就哦，现在打开联机的话，我是好像是看不到那个备注的吧，只要走好友名单才可以看得到。然后他想改动的话，就是你打开联机的那个名单，直接看得到一个蓝色，它是蓝色的，对，就是蓝色的，原本没有蓝色，就
就等于说这好像也就只是本来就该有的功能，好像才感觉感觉好没用啊！完蛋了，我从来就没有用过备注的功能，也是根本没用过。嗯，你们会用吗？我是会用啊，我自己是会用，我好像根本就没用过。那它还有一个优化就是地图寻宝罗盘，它可以让宝箱出现在小地图上。这一点，这个刚好嘛，4.6不是会有新图吗？就刚好可以用到了，就算是一个目前最有用的一个优化。我觉得这个还蛮不错的，就可以直接看到宝箱，我觉得挺好。嗯，所以就是比较之前那个蛮难用的哦，之前那个范围很小，然后又只是一个光给你指引过去，然后又要找半天。对对对对对对，然后你还要找很久，然后要等 CD。嗯，对啊，如果他在地下根本就找不到，对啊，走一辈子。我还是比较担心他的范围会不会还是一样小，就是了，还是有点担心。可是如果你看他的演示的话，其实蛮远的，都蛮哦蛮大的，有点像那个共鸣石的那个范围，像找神童那个共鸣石啊。对对对对对。哦，如果有这么大的话，那确实就好多了。可是不知道他会不会显示地下，就是像那个传送挖出来的那种吗？隐藏宝箱、欸，对对对，还有那挖出来那种可能也不会有，应该不会吧，之前的就不会了。对，那种隐藏的应该不会显示，隐藏的应该还是之前的罗盘。你开宝箱的时候，是不是那个罗盘的冷却应该还是在的，对不对？他下面说是开了宝箱会直接刷新冷却时间，这个应该差蛮多。嗯，对对对，这个感觉上更舒畅了。没错。所以之后就不需要看什么宝箱攻略了，咱就带着一个罗盘到处跑，对吧？确实，对吧？如果你是强迫症的话，可能还是要看一下，因为感觉还是会有一些可能罗盘扫不出来的。对，因为他还是要先自己解他那个宝箱才会出来。嗯，他可能要做一个，就是像星铁那样有一个，比如说一个范围大概多少个宝箱，给那些强迫症舒服一点，就是哦，终于48个宝箱，我不需要再绕了，而不是都不知道自己到底多少个宝箱，一直在拿着罗盘按，也是挺辛苦的。我也是希望会有，就是我不需要他标记每一个给我看，可是我想要知道我到底差几个，对吧？哦，差几个那个确实，我也是这样想的。可是差几个，我觉得它应该不会显示。像璃月好像就有1130多个吧，还是多少？这个不是，那就一区一区显示嘛。就比如也可以坐在罗盘啊，如果他真的懒的话，就点一下，就说你在的位置多少米内没有任何宝箱啊之类的，让你死心，然后一直按，就别在这里找啦。但是可能他1000多个宝箱，然后你最后剩3个，你又不知道他在哪里，哦，那个就很痛苦。没关系，至少我知道了，然后结果逼死他。至少我知道这边还有3个可以找，结果那3个是要做任务的。好，是隐藏地区。好，然后还有那个什么也是蛮重点的，专注模式，任务专注模式。哦，对。不会再遇到那个战线吗？就是被斩。对啊，欸，这个真的很讨厌，这真的无论什么时候都很讨厌。对，我印象最深刻的，包括我玩小号也是遇到，就是道奇的主线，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印象，就是你解那个雷神的那个主线，啊，解到一半，然后突然要你就托马把你救出来，就原本要被雷神斩嘛，然后托马把你救出来之后，原本要继续下去才对，结果就变成你要去屋子里面接一个直线。但是他好像是突然间回家了，是吗？本来就你出来，突然间就去做其他事情。对对对，就体验超级无敌差。托马明明突然给我救出来，然后救完后，哎，突然跳一个任务被占领，然后我就要再花。但是他那好像是。就是一定要你去接，就是它是那个东西的前置，但那个东西的剧情排布都不合理的。对 对, 對，你是说那个灵华的跟萧公的那个吗？对，我记得那个不是要先解完才能解后面的吗？不是不是，是跟雷神打完之后，哦，跟雷神打完后，然后托马救出来，救出来之后有一个
好像一个商人要解一个商人的一个小支线，结果重点是我解完后，我才发现这商人感觉跟没有要占用任务的理由，因为也没有什么关系，也没有什么连线。哦，就他的那个逻辑我也是不太懂。我开一个新的小号也是嘛，就解着主线，然后本来是要去跟安博讲话的，然后安博突然间就跑到那个七天神像那边去了，然后不是那个。蒙德的那个风神像那边去，然后突然间又要开始学那个那个叫什么飞行风之翼的那个突然那个考试，突然之间就要考试的，就如果你是体验剧情的话，你会发现怎么突然间这样子都被破坏掉了，本来是要救蒙德的嘛，要那个风魔龙那一边的，我印象中突然间学那个，就突然间就考试了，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个时间要考试，因为很影响你对这个游戏剧情的那个顺序。嗯。第三个问题，崩铁的角色在无克维克的角度下，是否也推荐也抽角色光追呢？就不推荐无维克党抽光追。那我要指定人吗？你指定吧，你指定，你想指定谁就指定谁。出题者可以指定人是不是？是，那就给你一个权限来吧。然后想一下哦，风铁的角色在五个。其实我觉得金铁他的福利算是比较多一点，就至少他每个方面有送十抽，然后就是你们也知道那个原神该死的那个。那叫什么定轨系统，真的是有够难抽的。然后星铁 75%， 然后又只会中，就是只有那一只的那一张的 75%， 它的整个几率就真的是比较好抽。而且，我觉得崩铁某些角色的那个光追提升，对比其他底下的那些光追提升都蛮大的，所以我觉得。那个角色如果是你常在玩，或者是你会就是比较主要在攻略深，不是深渊，那个忘却跟那个虚构的话，那我觉得抽他的光锥是我觉得是可以考虑的，就不像原神就是可能去准备他的下位。那可是主要还是偏向于抽主 C 的光锥啊，毕竟辅助目前的光锥都是有提升，但没有很多，尤其是童鞋那边的，像五五啊，然后那个轮气那些四星、三星，这就甚至三星的光锥都很好用，就不一定。就五星的提升也有，但就可能没那么多，所以先比较建议主 C 的光锥这样子的专属光锥。那我指下去吗？对，我们都指下去。你想指谁？那我指木儿。好，为什么要指我？就是你。无克维克的话，我崩铁，我崩铁也是有一个小号，就是无克的。但是我其实偷偷的偶尔会去买那个大月卡，因为我觉得现阶段大月卡太香了，就是。还是要买一下，不然那个资源很吃力，很吃紧。说到大月卡，然后就是那个祭型嘛，那个升级的那个。你有没有觉得那个铁的那个太怎么样？太重要了，那个刚，如果像现阶段的话不买，真的玩的会很辛苦。就如果有能力的话，我建议不要买月卡，直接买祭型好了，真的差太多了。是吗？祭型应该月卡给的比较多吧？一个月下来。哦，说原始啊，是算那个不是算星球嘛？算那个资源的话会真的舒服很多。对，我是这么想的。然后我玩下来呢，其实我基本上都是抽零加零比较多，就是知道这个角色，比如说像卡夫卡啦，黑天鹅啦这一种，就是你知道你自己的那个体系是怎样的队友的时候，你就尽力的去抽一个零加零，我觉得比较容易办到啦。如果你因为现在我感觉也没有一个角色是吃死光锥的，就是要玩的话肯定能玩，但是你要玩的舒服的话，我感觉下来哦，因为我小号有练
阿福卡，然后真理医生送的嘛。那真理医生我也没有抽他的光锥，但玩下来打那个混沌啊，跟那个虚构叙事其实都还可以，就是还我虽然没打满了，但是我知道就算我抽了光锥我也打不满，就是那种感觉，就是可以玩，绝对是可以玩，而且玩的还行。嗯，就要很舒服的话，你去抽一个零加一就可能会影响到你后面，比如说你要组一个完整的 dodge 队，完整的一个追击队的话，我相信应该是搞不定的，就是你抽不到，你可能会因为抽了一个光锥而少了一个核心，少了一个角色，然后我觉得整体你少了一个哈，玩起来比较更不舒服吧，就是对比一个为了一个角色的光锥去抽一个少了，而导致整个队伍少了一个人，我觉得会更不舒服这样子，所以可以的话还是抽零加零就好，就是不太会去推荐抽角色光锥。嗯，我个人体验下来啦，而且我还是有刻那个剧情的那个前提下。就可能我分配的那个资源不太好，但是给我感觉就是如果我真的去抽了光锥的话，那我会有更少，我的角色池里面会更少，就是更少，少了更多核心的一些角色在。嗯，那你要指谁？好，我指回石头。说他讲什么意思？哦，讲过了，哦，不可以指重复的是吧？那就顺时钟吧，给阿光。好啊，那光锥的话，我个人的话，老实，我觉得最主要还是看有没有下位替代啦，如果有的话，那省钱的话当然就不要抽嘛。那如果想抽的话，毕竟石头也讲了，几率很高啊，75%嘛，而且崩铁也确实送的比较多。我有看那个统计啊，原神跟崩铁相比起来，好像崩铁每个版本多10几20抽吧，就确实送的比较多，而且几率武器来讲确实比较高。然后如果真的喜欢那个角色的话，我觉得抽那就抽吧。像是我那时候抽黑天鹅，他黑天鹅的那个专武的下位替代，你知道是桑博的那一张猎物的视线吧？那我那时候就想说，我没有办法接受，就好像我抽了一个很可爱的老婆，但是他的手里却是拿着别的男人的照片，而且还是怪叔叔，感觉有点太 NTR 了，哎，有点受不了，所以我就抽专武。所以我觉得还是阿 P 呗，对，是阿 P， 是阿 P， 看你能不能接受自己的老公老婆拿着别的人的照片呢？我觉得最主要是这一点。好，那我指那个木木，你就指是我了。对，我想一下，抽不抽装我？因为我自己是没有额外玩那个无氪的账号啦，所以我觉得木偶讲的应该会比较精准，因为毕竟铁道这款游戏那个弱点的机制很重要，就是变成说如果你的各种属性的队伍没有完整的情况下，无氪或者是维氪的玩家要以通关虚构叙事啊、忘却之庭这些比较高难的关卡为前提的情况下，可能角色池的广度会比光锥来的重要，除非是某些特定的光锥它是有机制上的质变才会建议去抽，不然其实就是单纯的伤害啊、数值上的提升，我觉得就还是以角色池为主啦。 像是你说浮玄的专武嘛，就它有机制上的一个跨法执行嘛，对，就可能你可能两栋或三栋就是会差一栋的这一种，就是不是单纯的就是 A 提升爆伤啊，提升什么伤害什么这种数值上的提升，我觉得可能机制上的我比较觉得比较值得投资啊，但是这个还是以角色池充足的情况下去考虑的。嗯，除非这个卡面你真的觉得很好看，因为我就还是一个比较擦皮的想法，所以你说原神的专武吗？我可能会比较喜欢抽原神的专武，因为那个至少它是有一个形状，然后你看得到。哦，也是，就是可能像纳维亚的斧头很帅啊，或者是什么。嗯，但是光锥可能就是你要打开背包界面才会看得到那张图。对，就是感觉差了那么一点点，但是就是看个人啦，因为毕竟这个也是喜好问题。没错，欸，话说刚刚那个木人你讲到那个大月卡嘛，我突然想到你有没有觉得崩铁的大月卡比较吸引氪金啊，就是比较贵的有送头贴的那一个。
就是原神是送那个陈歌湖的那个白色吗？ 对，没错，像是我 那对比较适用给比较适用于全部的那个用户嘛，就是玩家嘛，就是陈歌湖的话，不玩陈歌湖的人就对他们眼里应该就只有那个五个那个农那个数值而已，对吧？但是新穹铁道的话是那个头像是可以一直换的，就挺。确实啊，就是你会比较注意到这个东西。对，我好几次不想要刻，我只想刻一个普通的机器就好，但就看到那个头贴，哇，花火的，哇，净流的，啊，这个不刻感觉会很亏的感觉，所以就比较喜欢。如果是刚好是你喜欢的角色的头像的话，那一定会，就是我也会舍不想要买，但是其实我每次都是看着那五个软料或者是数字才去按的。好。然后呢，接着来到第四话题嘛，第四话题我们石头念嘛，轮到石头。好，我看看哦。对于崩铁和原神未来一年的展望，然后希望崩铁能推出的优化或是令人耳目一新的东西。嗯，原神跟崩铁是少一个原神。好，对，不要来指人了吗？指吧。好，那这次从。刚刚谁最后一个讲啊？不是我。好，那就母母吧。又是你。我现在逆时针转回来这样。没错。换一下风水。崩铁。未来一年的展望哦。崩铁原神两个。其实我一直都会蛮希望可以出一些联机的趣味玩法。嗯、就是我也不要绑。原石或者是一些素材奖励，就是单纯好玩播放就好。七神召唤怎么样？不然就会感觉好像，对，七神召唤是一个，但是我希望可以出一些，就是像这次那个好了，铁道不是有一个很像大富翁的那个游戏吗？嗯，我觉得那个就蛮好玩的。如果它是可以出一个联机的可以玩的话，我会蛮想玩的。确实，童年回忆的大富翁。对对对，然后里面又可以掺一些就是铁道啊或者原神的一些彩蛋，就是会觉得想要去玩啦、啊、而且跟朋友在联机的时候也不只是说像原神你只能去出大地啊，如果你不缺素材的话就变成说就是大家去打怪聊聊天，可是其实有时候会觉得这样蛮无趣的，我啦嗯，你说的很有道理，就是可能会想要玩一些小游戏这样子。那如果是七圣召唤的话可能又有一点太门槛有点高，对，学习门槛比较高，然后可能又是只能一对一，我没办法就是四个人同乐啊六个人同乐这样的感觉。你觉得我甚至觉得之前那个躲猫猫的游戏搞不让他常驻，对啊对啊，你说的对，躲猫猫就是我也不要有奖励，因为有些人也不喜欢那个游戏，但是你就常驻在那边，让大家有空的时候或者是想到突然想玩的时候就是找朋友一起玩啊、嗯、这样也行吧，或者是吧，我觉得一定是办得到这个东西的，只是看要不要作为，对对，就是我会比较希望有一些联机的游戏玩法，对，像你说大富翁，我就觉得有画面想象出来了。大富翁，我觉得四个人、两个人，对对对，一定很好玩，而且是精神时光屋的那种感觉。好，那你要指谁？可以一直玩。嗯，那我指谁？刚刚这样子倒回来是换，想指谁就指谁、哎。完了，我的记忆力不好。没事没事，想指谁就指谁。好了，那就你了吧。哪里？我耶，是我。好，那说讲崩铁的话。这希望能再优化的东西的话，我可能是希望可以再更懒一点，就是像打那个材料副本，不是最高只能一次打六场吗？对不对？你打完六场后，你还要再按一次。那我有一点希望说，他可不可以就直接一次12场或24场，一口气把体力全部耗完？还有那个仪器的话，也看可不可以乘以3或乘以6。就40题可以一次耗完120题，然后奖励就直接乘3，对，就更懒的一个优化，我自己个人啊，对，那原神的话，希望有新出的东西的话，可能就跟其他很多大世界游戏都很常见的要素，就是坐骑系统，对，坐骑系统，像是可以骑马或者是在天空飞什么的一个可爱的坐骑系统，我个人是。有一点小希望，对，这是我的一个对展望。好，那我接着就指石头嘛，指石头。
回到我了吗？嗯、我想一下哦，就那个原神优化，其实之前也讲过，崩铁这边哦，我其实还蛮希望他加那个大招取消，就有时候会不小心手才按到了，但因为我想过这个问题，然后我去就无聊去翻了一下，就是有人会说那个。因为崩铁它开大招就会自动将那些 buff 全部说都先套上去啊，如果是像模拟宇宙那种就会一堆 buff 就会直接先套上去啊，如果你取消的话就会有点麻烦啊。还有就是像那个就黄泉，因为我记得黄泉它是你按终结机之后它头像出来之后就没有给你准备按那个空白键就会自动进那个领域了，那又是另外一种可能是那个他不能取消的原因，但是作为用户我是希望他加了，但可能不太悔棋的系统嘛，对，不太现实，想要后悔，嗯，对，那加什么东西哦、喔？其实我想不太到、欸，因为没什么创意，就他之前那个原生有加那个替身召唤，我觉得。尝试是好的，但是它跟一般卡牌好像玩起来，我自己有玩另外那个，不知道有没有听过 LOR， 是 LOW 的那个卡牌，我觉得玩起来的意思稍微差一些。那之后如果他们还想要往这些方向发展哦。还是崩铁来一个那个琼玉牌可以打麻将，可以主牌打麻将，但是就是这东西的成本要求也很高，就是你要去直接去用一个新玩法，就是不如就是照你们刚刚说，就是把之前的那些躲猫猫啊，像之前的那个什么，就多一点，就新春活动的那些东西可以搬回来跟我们玩之类的，甚至什么联机可以玩扑克牌啊、打麻将啊之类的，斗地主之类的、也不是不行，未尝不可。嗯，后了吗？对啊，对啊，你要指谁？你想不到，不到，只剩一个、啊对啊，就是那个木盒。我刚刚听到那个石头说打麻将，我觉得超有创意。你怎么会没创意呢？打麻将很好啊。因为那个模打麻将，如果我在想，可能性还挺高的耶，因为毕竟都有这个东西的嘛。就明确那个剧情那边都有讲，它就是打麻将的嘛。而且那个那个叫什么？仙洲那边不就是确实是有打麻将的那种桌子嘛、嗯？搞不好就在那边直接坐起来就好了，就实在是有很有可能的。嗯，那我觉得原神他为什么那个替身召唤就是不太做得上来，可能就是因为门槛太高了，就是要花时间去学习。确实，他应该做的可能入门简单，然后要玩的更就是有点像有点像青穹铁道的魔女宇宙那样类似啊，就是当然不完全比例的话拿来做举例的话不太好，就是你刚进入的时候是挺简单的，然后就会很容易踏进去了嘛，然后到了里面的时候你想要更加深入的时候，那另外一种玩法类似于 DLC 的那一种的话会更加难度会更加多，我觉得可能这样子才会比较吸引的到大家去玩，这样就是剩下来玩的人都是会比较专业的，然后可能奖励不用给太多，给一点点就好。但你看现在除了真正会玩卡牌的人在玩替身召唤，其他的基本上就算可能对卡牌有研究的都不太想玩，就可能真的是太少人群太少了，就变成很失败，就给我感觉他可能可以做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其实原神我也想不到还可以做什么嘞，就刚刚那个木木讲的躲猫猫，就常驻之类的，嗯，就多一点联机的我觉得可能比较有用，就单机的现在原神如果还在做的话可能比较难，就多一点往联机的方向去，我觉得可能才有办法就跟那个星穹铁道做一个对比。
那大家可能才会在把两个游戏都已经做完任务体力消耗完的情况下，不是选择开崩铁，而是选择开原神，有感觉。对，自走棋我觉得啊，对，刚刚那个石头要讲的是自走棋吧，不是卡牌吧。嗯，是自走棋吗？我觉得原神可以做自走棋，它可以做或塔防之类的啊，有一点，它自走棋是比较像什么啊，我也不懂，它比较偏哪一种，有点像 low 的战棋啊，战棋，对对对，有点像战棋，这样我觉得战棋可以耶，就放比如说摆那种棋子嘛，比如说迪卢克摆左边，然后什么什么这样子的，我觉得这样子很好玩啊，就可能比棋圣召唤好玩一点吧。就棋圣召唤真的就是现在到后面就是你看连官方的前瞻都、哦、我们棋圣召唤有更新哦，然后就结束了，就连自己连多介绍也不多介绍了，就他也知道受众人就是比较喜欢的人群就比较少，就也没有花太多时间在上面。对，是这样。崩铁的话，我觉得应该没有，我也没有什么创意，没有什么想法，反而是石头刚刚讲的麻将，我很期待麻将。有的话，我应该会玩。就他也不需要设计到真的需要会玩麻将的人才去玩，就他自己一个一个制度就好了。嗯。好，那确实，而且他还可以出周边来卖。对呀、啊，对呀、啊，对，像棋圣召唤箱就有一些周边的，有一些人在做。嗯，好，那接着比如像赛诺那样吗、那个？为了收集一张漂亮的卡背，对，花了很多钱。如果我不玩棋圣召唤，但是那个周边如果做的很精致，我还是会有点想买。对啊，以及上次阿神也有讲过，就是如果要吸引棋圣召唤的话，就一定要在活动里面可能新增一个棋圣召唤的特别卡牌啊、限定卡牌之类的，才有可能会进一步想让玩家去玩玩看棋圣召唤。哎、欸，棋圣召唤的比赛好像一直都有在办呀。对啊，一直都有，有算是比较冷门的，比较冷门的办。对啊。其实我觉得棋圣召唤比较少人玩，还有一个蛮大的原因，就是因为它是一个一打一的单挑局，好像还好，可能玩起来会比较有压力。我觉得对于比较不喜欢玩 PVP 的玩家来说，这点应该还好吧，因为那个打游戏王的就是一比一啊，甚至有一个游戏他想要出四个人团体的，结果那个游戏就倒了。原神的受众跟游戏王就不一定是完全重叠的，对，还有启动的方面吧，比如说这个玩家他可能今天只是想玩棋圣召唤，结果都还要开一下原神，然后跳那个原神启动，然后再跑去蒙德，感觉有点前置步骤有点多，所以如果真的因为我自己看到蛮多，就是除了棋圣召唤要读很多规则以外，就是他们会觉得说棋圣召唤现在在玩的都是老手，他们玩的话就是很容易被虐啊，然后没有游戏体验这种感觉。这个好像还好，好像还好，毕竟卡牌可以抄，卡组可以去模仿去学习，好像还好，感觉这个点是还好。可能还是有一定的小小的门槛，对，就可能反而不会想要去试。那我们就来到第五个话题，万木而念。万叶跟水龙的卡池失利之后，枫丹时代的反应 C 要怎么出？也就是这一次的反应 C， 这个观众提出了，就这次的卡池的那个流水好像挺不乐观的，好像他们说是挂零啊，他们听说是直接挂零。这我刚好第一题延伸好像稍微讲过。那这一点你怎么觉得呢？就反应 C。应该说就是枫丹后面的角色要怎么出了？叶公好龙，我指一个人哈，我指我对面那一位好了。哎、欸，不行啊，上一次就是上一题又是他先，换阿光好了。啊，好吧，这个只能说水龙王做的有点太 OP 了，感觉后面的角色除了数值在更加膨胀这点以外，就是觉得角色设计一定要多一点创新啊，就是要让我们玩家可以眼前一亮，主要是觉得好玩而不是无聊。就水龙王虽然真的很强大，但我个人玩起来是真的觉得挺无聊的，所以我觉得一定要让角色有比较好玩的感觉，对，才可能比较能吸引玩家去抽吧。
又或者是剧情有什么特别令人印象深刻的刻画之类的。嗯，这是我的看法，就是要好玩。那我只木木好了。反应 C 要怎么出？嗯，也可以理解，就之后的角色。我觉得他需要，对啊，就我觉得我是觉得他，就是他需要玩一些创意的东西啊，就是，就是像尼禄好了，他是不完全是建立在现在的元素反应上，他有一个独特自己的机制的感觉，独一无二啊。我觉得他可以往这个方向去设计。虽然说可能会有副作用啦，就是可能会队伍比较绑死还是怎么样的，但是我觉得以现在的玩法来说，因为如果你出一支重叠性太高的角色，就会变得很像是某一些角色的上位替代，然后就会好像是说出来就是直接取代谁的这种感觉。像卡维也是，我觉得这可能也不是大多数人想看到的情况，所以只能朝就是更多元化的玩法跟创意方面去做设计啦，我觉得，大概就这样。那我坐对面的木儿，好，我觉得确实我跟木木的想法一样，就是我觉得创意吧，就是真的要玩的，就是比如说抽这个角色，我会让我刺激到我，就即便强度可能没有龙王强，的情况下。我还会就是想要上线去，就是比如说特地用这个角色去做每日去探索，我觉得这个蛮重要的。就好像我之前讲的，就是比如说草反应的那个草种子的时候，那时候你带一个草神，一个九旗人，一个夜兰或者是行秋嘛，那就可以就基本上不要是免疫的你都能乱打，你都能乱炸，而且很轻松，种子自己追怪，这样子的那种机制，可以做一点有创意的一种机制，然后吸引玩家去上线，就抽了这只角色，然后去上线就体验会更好。就这个方向应该是目前原神要去专注的吧？就你看现在，比如说我们这几个版本出的新角色好了，比如说我现在用的这个千枝，一开始不是说他是那个严克勤嘛，但是实际上你玩起来他其实还是可以的，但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我觉得这个机制还是可以的，但是为什么强度，就是不要说满命好了，就是零加一，即便零加一都零加一好了，你都会发现他非常非常拉。就我现在带他去，我现在是80级哦，然后零加一哦，就是90级，对不起，原神是90级，角色90级，武器90级，然后我在大世界体验其实是非常不舒服的，就除了那个瞬移以外，太刁蛮命，打起来真的是很拉，就是我打一个风丹的普通怪好了，打那两只水怪好了，都很吃力，就玩起来就体验真的不太好，就渐渐的就我就是纯粹的上线，然后抽了零加一我就停了。你是把它当主席在玩吗？就不会再想去。你是把它当主席在玩吗？听你刚刚这样讲，有点像主席这样在玩，就是要练好感嘛，要练好感嘛。然后我其实是有带叶兰帮忙跑图，还有那个叫什么？闲云、哦，就我给我感觉就是我遇到那个，因为风丹水怪也多嘛，水免的怪，就那个那两只叫什么水滴什么水滴的，他你打上来一半，他会突然间会变大只的那一只，就你会很生气，就是如果因为你想象你带的是夜兰，然后再带一个闲云啊，他其实打这些怪是比较吃力的嘛，然后你就只能用天之打，天之打的话就很吃力。你会发现就那个游戏的乐趣很快就没有了。难道策划还要想让我抽到满命吗？那不可能嘛。有这种感觉，就是他可能把创意跟就是创意是有了，就是玩起来的那个机制有了，就有点不一样嘛，有做出对比看得出，但是那个强度他压得太死了，就是林佳一玩起来不舒服，你就会。对对对，就我觉得虽然是要赚钱，但是实际上你还是要照顾一下，就是
叉 P 档，或者是有能力有限的，就至少林嘉一玩起来不要太夸张就可以了。应该说他非满命的话，基本上就是后台玩法，其他不要想。嗯，就后台玩法，但他是你会发现，即便是后台玩法，他那个伤害还是比较。如果他要对标阿贝多，那我没有话讲。但是我觉得现阶段4.0版本的主席了，4.0版本的延续，你照理来讲，你还是要有一点点的那个伤害差别啦，就合格吧，就后台的伤害算是合格吧。我看人家好像有拿叶兰做对比，其实伤害是可以的，可以吗？嗯，他的那个伤害是可以的，就零加一对比零加一，是不是？啊、就是他后台的伤害，那个人偶的伤害。可是我感觉叶兰就感觉我没有去真正的去对比那个，比如说打一只怪的那个，就是同一只怪的速度如何。但确实就是你会发现小吃哎、欸、不一样吧？叶兰，我感觉我只要带一个叶兰啊，我再带随便三只，就有点像是一人带三只一拐三的感觉。但是千只是肯定没办法做一拐三的。嗯，他算是多。哦，叶兰还有增伤嘛？他还可以增加那个站台的那个角色的伤害。嗯，不过他要平 A 就是了。嗯，因为我记得我抽叶兰的时候，我是带着三个我没有练的角色，因为刚好在拉好感那段期间，然后就发现都可以带。我叶兰就至少带了三四个好感度满级的，从一级带到满级。我连圣遗物就随便丢给他，然后就可以每天四个每日任务就双双打，然后体力消耗也是双双打。但千只我用起来是不太舒服的。嗯嗯，有个感觉啦，就是如果我要怎么说呢？就是虽然可能不太会影响，就是如果我都抽零加一的话，确实是不太会影响那个。像这一次的万叶水龙的那种卡池的那个流水啦，但实际上你如果水龙它的机制设计的是那一种有创意，然后强度又差不多的话，现阶段应该还是会吸引蛮多人去抽的，而不是像现在的状况那样，就是大家都抽。这次补一命的人其实也蛮少的、欸、我看起来是蛮少的、欸、就我带抽。我有开代抽直播嘛，然后也没有几个人要去补一命，就大家都是零命就停了，零命就停了，给我感觉。我这边是几个要补一命的，是有。是吗？嗯，给我感觉就是也有可能是隔壁崩铁的原因，就黄泉嘛，毕竟又刚好在这么尴尬的时刻，就一周年，大家都在疯狂去拼零加一的黄泉啊，二加一的黄泉啊，这样子，嗯，所以导致说，哎呀，我今天一个皮包只能冲一边，那我就选择隔壁了，这样子。对我自己而言啊，我当时抽水龙的时候，我也是在想说啊，零加一不够爽，大家都说要一加一嘛，就那个天赋的关系，然后我想啊，下次再抽好了，然后好不容易真的复刻了，刚好看前瞻的时候。也看到纳维莱特复刻了吗？我那当时第一反应也是好，我可能会拼一个一命，结果看完英雄跌到了之后就哎，还是留着吧。就零加一，我目前玩下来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啊，这样子。主要是解放中离啦，主要是这个。嗯，对，就对吧？就可能它可以设计多一些新的，有点玩法玩起来会很有创意的那种。不是创意啦，就也不用创意，就只要舒服就好了，我觉得。嗯嗯啊，换石头。对，石头。嗯，其实我觉得他这次失利有一部分原因是因为，有可能是因为崩铁刚刚那边刚好周年庆，然后又有人气角色，但是我觉得。水龙跟万叶他自己本身可能万叶复刻比较多次，水龙就是大部分人的表态都是说他玩起来比较无脑，而且很无聊的感觉，就是没有以前那种互相配合的感觉，就不吃队友。对对对，那如果说反应 CEO， 我是希望啦之后的角色能够做到有基本的强度，就是你不要说到太烂到就是喜欢他的角，就喜欢这个角色的人到完全不想要抽的地步。因为
你就算再喜欢这个角色，多多少少还是会配合他的强度，我觉得多多少少还是会啦。那如果说反应 C 的话，我觉得他可以出那种可以互相搭配起来的，可能说伤害层面有点能接近哦。你可能会说，阿龙蛙一个人就可以喷两个人合起来的组合起来的伤害，好像还很不合理。但是他目前就是有点超模到那个地步，但就感觉不用再造出另外一个 DPS 那么高的队伍这样子。但是我更多是在乎说，因为我觉得元素反应还有就是不同的搭配是真的是这款游戏很核心的重点。然后龙王他的设计就是，我不管你队友是谁啊，你灵敏的话就多玩一个盾，然后你移民的话就甚至连盾都不要啊，你只要三个反应就好了。尤其所以对，所以就是他好像完全不 care 你组队到底是怎么组，反正我能 C 的那种感觉，就直接否定元素反应的这个东西哈。对对对，所以我就希望他反应 C 可以做出那种互相搭配起来玩法，就是像你们说的，我觉得心意算是蛮重要，就是还有舒适度方面，我觉得都是要考量的。就真的希望就是这种设置，像水龙这种设计以后还是少有为妙比较好。对，像万达国际队我就非常的喜欢，因为对完全万达真的是一个让人会让人一直想要玩的一个配对哈。对，对，而且研究手法那种也是很有意思的地方。对，这也算是一个补充啊，就是上面前面不是有聊到哪一个角色觉得最满意嘛？我少讲的就是万达国际队。万达国际队可以说是最具代表原神元素反应体系的一个最具代表的一个队伍了，我觉得就四个人都有完美的配合，而且很好玩，还吃一点技术，真的很好玩，真的超级好玩。那第六个话题是关于原神现在各种满命膨胀的情况下，各种瞬间爆发都很强，那这一些超强的角色中有没有最推荐的？讲白话一点就是原神哪一个满命角色最推荐？那这一点我指木耳。好，原神现在各种满命膨胀的情况下，推荐哦，可以改成就是原哪一个原神当中哪个满命比较推荐抽。这个问我好像不太对耶，我就没有满命角色，我有满命克勤跟勤。可以说看啊，就可能你感觉各方面看下来，其实我没有什么推荐满命的这种，就比如说他的原石量，比如说有一个观众问说，他原石存了七八万，想要抽一个满命角色，那主播你会比较觉得哪个满命比较推荐，比较保值之类的，那你可能会做出怎么样的推荐呢？我感觉推荐龙王的话会害到他，就只可能抽完了就这这对，可能其他角色都不玩 了是吗？感觉上满命基本上封单开始满命应该玩起来都不错哈、啊。就真正我觉得玩原神，我每次都会跟观众讲说，你抽你最喜欢的角色，就是不要去太管强度抽，因为其实这也是一种。如果你如果像刚刚讲的哈，七八万原石问我要抽哪一个，那我应该会推荐龙王或者是芙芙哦，芙琳娜。那如果是真正的情况下，如果他是一个被某个角色吸引来玩原神的话，那我会觉得那你就抽那个角色把它给抽满，那这就是你的目标，那就是你玩这个原神的目标。对我来讲是这样没有错，就是我玩这个原神是为了是因为看到克勤这个角色，然后我就很喜欢嘛，然后我才发现啊，他居然是要花钱的，他居然是在他是常驻池五星要抽出来的，然后我就慢慢的去努力，就是怎么去赚原石，然后慢慢去收集，然后去做任务，然后探索地图，然后慢慢的把它堆到满命。堆到满命的那一刹那，我是超级激动的，就是你完成了一个你玩这个游戏的目的的一个设立的一个目标。
这是一个玩游戏的一个动力嘛，我觉得。嗯、那如果它是强度档的话呢？比如说强度档，那就是龙王啊，龙王现阶段第一名应该是龙王吧，我觉得。那第二名？第一名龙王，然后福林娜嘛，现在这两个满命玩起来的那个舒适度是超高的，嗯、然后第三名、哦，第三的话，就不然我们就分享推荐的前三个，前三名，因为如果是要做，因为你看福林娜跟龙王都是水系嘛，如果你再推荐夜兰的话，今天来一个水星换人，他就退游了，那你可能要再抽一个推荐一个其他反应的，千姿不错吧？哦，千姿是我的 number one。因为现在千姿满命确实是挺无脑的，就一被围殴，对吧、啊？打不过就围殴，就全是娃娃围殴，砍就把他砍死。嗯，应该是千姿吧？就刚好跟上枫丹的这个时代，就都是推荐枫丹的新角色充满命。嗯，下一个。刚刚你都说第一个是你的千姿是你的首选嘛？那你继续讲下去吧，啊、阿光。哦，好，就千姿的满命确实包含大世界体验。我如果真的要抽一个满命的角色，我绝对是，如果有那个量的话，我是很推荐千姿，因为他一个人就等同，你知道吗？他的伤害啊，就等于是你满命的神里灵华加满命的深鹤的伤害，然后机制上的是八重神子加艾尔海森的体验。而且他的E技能是直接四秒以内，就很变态，就四秒的每次四秒就可以瞬移一次，四秒就可以瞬移一次，无限的附魔，岩附魔是全覆盖，而且他的那个满命的那个伤害是常驻的，所以说你遇到岩石莱姆啊，你也可以用物理伤害去打，你物理伤害每一刀也是破万。嗯，所以第一名呢绝对是千姿，因为千姿我是觉得是真的很好玩，这真的超级好玩。对，那第二名的话是福尼娜，对福尼娜，因为福尼娜的话她还比较保值，而且最主要是福尼娜满命的话可以解放一个队伍的生存，对一个生存位，因为像能搭配好福尼娜的角色最适配的就是白族嘛，因为福尼娜会扣其他队友的血量嘛，然后他又要把其他的奶全部回起来，那白族他只要用一技能就可以全部补起来，那无疑是比较推荐的。那如果你抽了满命的话，你就可以解放这个位置。对，那因为如果没有满命的福尼娜，你除了白族以外，你可能就是用比如说青团长啊，或者是闲云啊，或者是夏洛蒂啊，反正就是你只要队伍有带福尼娜，你基本上就一定要有一个群奶，不然你会玩得有点不舒服。尤其是在大世界看着队友都残血都半血啊，那真的是不太舒服，所以我会推荐那个福尼娜。那第三名的话强度来讲的话可能是龙王，但是真的很无聊，对，所以第三名很难讲。对，第三名我这里有点不推荐。感觉叶兰好像潜力比较高一点，因为叶兰他可以辅助很多队友，但是龙王的满命他就可以自己一个人打天下的感觉，但又真的很无聊。因为我有考量好玩不好玩，好玩的机制的话前两名的话就是千姿跟福尼娜嘛，第三名的话可能是八重神子嘛，可是八重神子的话他主要是八重，对，他虽然没有什么好玩，他甚至可以说是比龙王更无聊一点，但是他就是尤其你在解大世界的打那些地脉花或者是每日任务，你放三个杀生印你就可以等收割，对，因为我自己是满命八重，我玩了好几个月嘛，真确实我离不开那个女人的，基本上就大世界放三个杀生印我就直接等着收割，对，所以大世界体验来讲确实是挺舒服的，虽然以机制上来讲的话它基本上就没有什么可玩性，对，毕竟只是挂机而已，对，但如果考量到大世界的体验，尤其是手机档，对，尤其是手机档的话，八重神子基本上是我最推荐的第三名。对，虽然是没什么游玩性的，它没有什么操作。对，那这是我的想法。那接着就换木木，你的想法怎么样？完蛋了，我觉得这一题问我好像也问到我。你有满命角色吗？满命角色哦，你有满命角色吗？我满命角色是萧公啊。还有夜兰这两只，
那我抽夜蓝满密也是为了拿来搭消攻，所以我就是一个从头到尾的叉 P 党。所以如果你说要满命推荐哪一支，我把它改成是我觉得比较有趣的满命角色好了啦。就是以强度党来说，我觉得我讲起来不太精准。其实强度党感觉上答案都不会差太多，就龙王的感觉。对对对，嗯嗯。啊，我讲一下我可能会比较想要下一个有机会的话筹码面的角色好了，纳维亚，就是我会觉得他的那个直接开连开炮的那个爽感还蛮爽的，所以会是我蛮想要筹码面的角色。嗯，然后你说三个的话，嗯，对，伤害的话可能就是那个一炮几百万那种，就是那个大数字看起来蛮爽的，嗯。然后第二名的话，可能就是闲云，嗯嗯，对，就是那个他不是要大招大招开了之后可以一直砸一直砸的那个，跳到另外一个国家去吗？对对对对，我就会觉得这感觉很好玩的感觉、嗯。那第三名的话，可能就是千之了吧？啊，其实千之有一部分的私心，是因为我觉得他跟纳维亚可以打在同一队。嗯，他一命对啊，他的六命玩法就是可以毫无空窗期的一直砍一直砍，而且最主要是一技能启动。对啊，他的一就可以一直按啊。嗯，所以其实我会比较想要抽满命的考量点，可能就是玩起来爽不爽的感觉吧。嗯，对，一技能启动是最重要的。如果是满命启动的话，基本上在大世界就是你说说我笑笑的那种感觉。大世界大招就是一直一一直砍，一直一直一直砍，一直砍，挺好玩的，是吧、啊？那就是最后轮到石头已经自己爆雷了。然后像就是闲云，我觉得他那个开大之后也可以自开一那个大世界体验很好，而且。我觉得说，就如果你单论强度来说，可能就是真的是浮浮跟水龙嘛。但是我觉得满命你照理来说都不缺伤害啦，就以你封单之后的所有角色来说，所以我才会把先放到第一位，就是甚至到强度档我都会把它放在比较前面，可能前三的位置，就是因为。他不只是伤害狗，然后他大世界玩起来很开心，可以只跳来跳去。然后、如果往下排哦，我想一下哦，可能是莱欧斯里，我不知道，我觉得他那个。因为其实他一开始我就因为他不是那个灵命有点小毒嘛，我就蛮喜欢这只角色的那个打击感，所以我就抽了个一命，然后吃了个大保底，然后他六命好像是多了两发那个什么冰锥哦，就他整体的那个拳击的那个手感，我觉得很爽，很好玩。嗯，不过他会重击，好像要很准确嘛，那个时间，不然就会断掉。就是你打完一套后要接重击、对啊，但是好玩。嗯，确实是好玩。然后我想一下、可惜没有放打断哦。嗯，第三名可能也是纳维亚，因为他也算是他六面是什么来着？好像是一完之后会再补给你三发、哦，再送你子弹。对对对，可以蹦蹦，然后就可以直接送他两枪就西天，就蛮好玩的。大概是这三名。得到话题七，乌木念吗？对于封丹，很多的角色都是负一命乃至负二命的看法。好，那就你来吧，梦幻光。那你。我就写一句，因为我不知道要怎么讲，就负一命嘛，比如说莱欧斯利跟纳维莱特嘛，负二命就是弗尼拉嘛，而且莱欧斯利的那个负一命，我听大家说他甚至比纳维莱特还更需要一命，我的看法就是他想要你还有要赚更多的钱，就为了赚钱吧，所以就这样子，虽然是真的有点恶心到玩家，但就他们要赚钱。也没办法，但我是希望以后第五个国家以后拜托不要再这样了，感觉有点恶心，就一定要抽到一命或是二命，
这就哎，这是要掏钱包。好，那接着我们就轮到石头吧。我指石头，你怎么看？嗯，我觉得傅一鸣倒是有一些角色是真的，我觉得算是蛮影响机制的。他就是他整个直接安了一个机制在上面，就像我刚刚说的那个莱欧斯里，还有像如果就是大部分之前抽了。那个纳维埃，然后有听到前职上准备上线，都有曾经思考过他有没有可能跟纳维亚打，但是他就是把这个机制呢拆成那个炎造物，变成这样才有两只，就绝对纳维亚来讲就是其实。其实我觉得他不这样做，那个伤害也不会到很夸张吧，就好像没什么意义。但我觉得负二命算是一个伪命题那种感觉，就是你说雷神他是负二命，但是他灵命也很强，他弗林娜灵命其实也没有说不能玩，就大部分负二命的角色他们只是。数值给的很多，或者是就是那个雷神会有那个无视防御啊，那个符符的有吃生名字的那个增伤，还有那个气分子的上限八重，还有特效八重。对对对对对，就有一些角色他的确抽到恶名会玩起来的那个体验会大幅上升，但我觉得也没有到黎明不能玩。倒是我真的觉得有些角色负黎明真的是。很讨厌，就你明明知道他黎明能玩哦，但是他那个一命的提升真的是有够明显的，就这点我觉得就感觉之后可以少做这种设计，不然玩家觉得一个角色他玩起来的机制好像很缺失，感觉就。好像脱离命座它的本身，因为命座本身就是除了说机制方面，还有说数值这两，主要是这两点吧。但是你把一个它原本应该长在技能里的东西移去命座，感觉就有点不合理啊。嗯，那把重要的关键机制就放在命座里面，就有一点不太舒服。嗯、如果会影响到体验的话，我觉得就。不要这样做会比较好。嗯，好，我指，好，我想一下，好，刚刚谁没讲？我忘记了。木木吗？没有专心。木木是不是？是。惩罚你再讲一次。哦，好，那惩罚你把剩下的人的都讲完。那就木鹅好了。就真的是为了赚钱呗，我觉得就挺难过的。有些角色，比如说莱欧斯利吧，嗯，我觉得莱欧斯利真的是我还蛮喜欢的一个角色、啊。然后你命玩起来真的是很拉，超级拉的那一种。就你必须等到多少秒？好像反正他那个重击战的关键嘛，就那个重击打起来的那个重击，然后就变成。要等很久，然后很浓，这个操作起来真的是很糟糕，就是玩起来，你就除非你是XP档嘛，不然你根本就不会想玩这个角色，就是他甚至不如屏障的那个手感哈，就屏障他打的还比较舒服，都一样是近战全击的那一种，但是你抽了一命之后，你会发现哇，原来这个角色可以这么舒服啊，就真的差太多了，我反而觉得龙王的一命还没有。莱欧斯提升的高位、欸、就是那个整个操作的那个流畅度跟舒适度都完全不是一个等级的，嗯，就真的夸张。有那个负一命，如果你要我说一个封单最负一命的第一名的话，我觉得我会投莱欧斯利，真的让我很、嗯、对，真的让我很失望，就是我蛮就是偏偏发生在一个我难得喜欢的一个男角色身上。就很，我通常都是女角色比较喜欢嘛，但男角色莱欧斯利是因为他剧情也做得不错，然后就给我感觉就是一个很棒的一个男，就人设整体来说都是我蛮喜欢的。然后结果他竟然能搞一个负一命给我，当然我最后还是妥协了，我还是抽了一命，就真的差太多了。就是灵命玩起来真的完全没有想要在大世界用他的感觉。所以你现在是1+1吗？
嗯，我是零，我是一加零哎，我没有抽钻物。哦，就真的是已经重要到你连钻物都不想抽了。嗯，就那个区别就蛮大的，就尽量不要去设计这一种。嗯，对，没错，就是命中比钻物还要重要，这个负担的。对对对对，就体验嘛，体验嘛，就伤害肯定是还是有差，但是我觉得体验真的很重要，体验真的很重要。对啊。就不希望再看到这样子的，而且只是发生在一个角色上还好，如果大家喜欢的角色都有这种问题的话，那真的是太什么了。好，没了。复活命没有啦，复活命没有啦，应该没有吧？有角色是复活命的吗？我觉得没有，也好像没有吧？哈、哦，也比较接近的可能就八重跟雷神吧，接近一点的。还有福尼娜，主要是福尼娜，因为福尼娜灵命，我听他们评价就是进很多老队伍，但也没有什么明显的提升，然后甚至可能还有负提升的出现，对，反而是要到二命。然后福尼娜是最具，我看他们讲就是基本上最具负二命的代表，就是福尼娜，因为福尼娜二命是真的。福尼娜可能吧，可能吧，但雷电应该不算。雷电灵命我是蛮推荐抽的、欸，其实。嗯嗯，对呀、啊，这个福尼娜嘛，然后好像其他就还好。对，其他就比较还好。像负一命的，我觉得负一命真的就是你可以在伤害上面做区别，但不要在体验上面做区别吧。我觉得真的是很难受，真的对XP来讲是一个非常不太好的事情。嗯，像最早期负一命的角色是胡桃嘛。比较对，然后后来就好像就没有这种角色了，就比较没有负命做的，就到枫丹之间了，这之间，嗯，对，迪西亚哦，对，迪西亚也是啊，迪西亚算是伤害，伤害上的话要有移民，没有移民的话伤害就比较对，感觉迪西亚比较偏功能性吧，就是保生存的。迪西亚还好，因为他是。最后被放到场住去了嘛？嗯，而且他主要是就算有移民你还好说，就算移民其实伤害你限定角色这样子搞就负移民负二命、哦、嗯的看法，嗯，可能还是以机制组队上吧。就像刚刚你们有讲到的一些机制，他可能要移民或者是二命玩起来会比较完整，像是胡桃啊，然后莱欧斯利我不熟，因为我没有抽莱欧斯利加一，但是。我比较有印象的，真的就是千姿的一命这件事情。对，就是感受比较深刻，因为我一开始就是队伍哈，对，就是要搭配纳维亚，就是要抽一命嘛。对，很尴尬，因为其实我封单的角色，我最喜欢的就是纳维亚。然后我当初想说，哎，抽千姿就是可以来跟纳维亚搭一个，就是比较差 P 向的队伍。但是呢，他又绑炎兆物的关系，就是要抽一命。嗯，这是让我会比较稍微比较不舒服的地方啦，就是我觉得说好像没有必要，就是只为了挡纳维亚的组队，就是放在一命的感觉。嗯，就挺恶心，我会觉得可能比较没有必要，是有点像是你是在卖他的情怀，然后让你去抽这些角色了。但是我自己是比较少会用负一命、负二命这样的方式去跟，就是可能跟其他玩家讲这件事情，因为我觉得可能会有一些新手会有一些比较奇怪的误会之类的。对，所以负一命、负二命，我觉得基本上不要动到太多的机制。或者是组队，我其实都没意见，因为我觉得命座本来就是比较偏向是服务一些预算比较高的氪金大佬，嗯，所以你要让他命座提升很多的伤害，我觉得无所谓，但是还是尽量就是不要动到组队的限制太多了，然后还有机制上的舒适程度这样子，嗯，这可能是我的看法，但是毕竟它就是一款。花钱要抽角色的游戏，所以他这样子设计，我觉得，嗯，也是比较难避免了。但是就是那个程度拿捏要怎么样而已，大概就这样吧。
就来到第八个话题嘛，石头来念。觉得原神有没有可能对标崩铁修改每日任务？除有隐藏成就及固定触发的一系列外，进行更便捷的优化，就是原神的每日优化嘛。简单来说，像是消耗体力也可以获得历练点，让玩家在长草期间也愿意接每日，啊不，愿意花体力。对，那既然你都讲了，就交给你了。啊、哦，好好好，就是你先来示范怎么回答。我觉得关于每日的优化，我觉得官方可能不会再做更多的文章了吧，因为有历练点这一点，我感觉已经是官方一个很大的让步了吧。尤其是上次的打弹珠的那个活动奖励啊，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就是每领一个奖励就可以刚好完成一项任务，它不是完成一半或是三分之一，而是刚好一个，就你就每领一个奖励。乃至是拿那个矿石的奖励也是，你领一下，然后就等于完成一个每日，确实是挺舒服的。对，当然如果可以的话，我是希望能耗体也可以获得历练点啊，例如耗120体可能就可以完成足够两项或一项的任务之类的。因为毕竟耗体就是要去打副本嘛，去打怪嘛，而打怪的这个行为本身就是在玩游戏嘛，而不是像一些很多游戏就只是在面挂机自动战斗。对，因为那种挂机炸自动战斗那个感觉，我玩了很多款，然后玩到后面就慢慢的快玩不下去，就退坑了，就是感觉好像上去只是在做作业，上去然后点扫荡啊，扫荡完后就下线，就每次都点一点就觉得很无聊。但原神的话起码还会去为了耗体然后去四处打一打逛一逛。对，所以我觉得如果官方可以的话，能将消耗体力这一点也能获得历练点的话，这那当然我觉得会更加的健康。对，那这是我的想法。那木耳你的想法呢？其实我想过你的想法，就是消耗体力去获得历练点，但是现阶段感觉原神应该不可能这么做。对，就我没有想过要怎样让就是崩铁的东西，因为如果崩铁完全照搬，不是原神照搬崩铁的那种，就是每日的那种东西过来的话，也不太好。就可能每日任务这一些，可能可以就是在有趣一点之类的。我感觉原神的每日任务真的是好无聊啊，就是上线。什么？现在都是叫你打盗宝团，打完然后打一个什么什么临时危机什么什么的，然后我觉得那个还算好的，就结束了。对对对，我每次都是用活动的。我觉得有一个不错啊，就是在虚迷的那个跳那个弹跳菇的那个，我觉得那个就很好啊。就虽然它也是就至少有一点就是有可能，我跟你说啊，用你玩那个、啊。你用手机玩跟用电脑玩是不一样的感觉。你用电脑玩你会觉得超无脑，就是随便跳一下就可以了。可是你知道我用手机玩，我经常跳不到，我经常容易就是可能我以为到了，结果我跳下去就在蘑菇的旁边，在细缝，然后你只要一动到地上你就要重新算了嘛。然后有可能电脑是花一个十秒解完，然后我用手机可能要花一个两分钟哦，有可能会这样子。对对对对，就我觉得这个还算是不错的一个每日啊。就是假如今天有一个活动，他帮我就是我完成了这个奖励过后，他给了我三个历练点，然后我还有一个任务要去做的话，我会去选那个弹跳菇的去玩。就虽然他不会耗时间，但玩起来也不无聊的那种。对，就对比现在的每日啊，就是真的就是为了，就真的好无聊，就完全没有没有印象。就是你问我今天的每日是什么，我都不记得。打怪吗？还是怎样？对。所以你们每日都比较喜欢解哪一种？我都是解打怪的啦，就打怪至少还会掉素材。打怪的有一个好处就是顺便打材料嘛。对 对, 对，也是对吗？就有些时候你会看到他这个是刚好是你要的材料，就顺便去打咯这样子。对，但确实就是除了打怪以外，其他的每日都
偏无聊，偏没有记忆点。你觉得每日要怎样设计可能会比较有趣啊？就是多一点玩法不同的吧。嗯，就比如说虚迷的就是那个跳菇嘛。就如果今天选到了跳菇，我会就这一天我还算是比较开心一点的，就有感觉。就今天假如四个国家都没有每日任务、每日成就要刷了的话，应该会选虚迷多一点，就比较有一点玩法的一种每日，这样也不耗时间啊，前提是不耗时间啊，不要为了有趣去耗时间，就为了解一个每日又花一个五分钟、十分钟，那就算了。啊，像那一些比如说追光环的那一种，它可以设计的更有趣一点吧。就现在不是有海底的那个，就是有点像是见识然后要到一个地方的那一种啊。嗯，就追那种其实也还好，就对比陆地上的那一种会比较有趣一点点啊。追鱼的就有点无聊，就如果可以给我选的话，我应该选那个光环的，就是按了之后你要一直套环，一直这样向前冲的那一种。嗯，就那种其实也还 OK， 但是因为是刚好封单，它比较给人比较新鲜感嘛。那等到纳塔出来之后，你就会觉得这个很无聊了。嗯，就还有什么设计我是想不太到了，就是我个人觉得目前每日做的比较有创意的，然后会玩了会有点就是会心一笑的那种，就是那个跳跳鼓的了。嗯嗯，或是你过去有玩什么任务、玩什么游戏，然后你觉得那个游戏的每日，哎呦真的好玩，会愿意去做的，会有这个吗？有这种印象吗？类似的？没有嘞，其实。哎，我也是，几乎很多游戏的。尤其是免洗手游的，就是点一点点一点手上点一点，觉得干脆就是你给我，如果可以这每个就是让我去选的话，就是可能100个任务里面你今天想要做哪4个的话，那应该就是3个是打怪的，然后去刷材料算了，然后一个给我那个虚拟的跳跳菇算了，就这样子呗。或者是去打圣女巫，目前我比如打个圣女巫 就打三个材料，对吧？这样至少等到你比如说新角色要这个材料的时候，你也不用去烦恼嘛，可能因为你每日都有做，那你素材本身就有打一点，就比较不需要花太多时间再去干素材这样。嗯，主要是因为每日之前的那个机制太拉垮了啦，那个隐藏任务的那一些，对，你可能为了解这个成就，然后就待在那个国家一直等一直等，然后等一个月都还没刷出来。就现在优化好多了，确实好多了，之前真的是我也没有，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搞成这样。对，那个让人对每日任务有那种，我看人家有研究，有个 UP 主研究，就是你想要这个成就的话，我知道就不要完成嘛，对吧？就是到你不是那一个阶段，你就故意不完成。好像你只要在一个套里面没有，就是你要完成整套，然后才会跳到下一套嘛。不是，他的我看他的做法是，你要那一天要下线之前，你就到那个 NPC 面前下线，乃至是跟他对话。那个是。那是玄学吗？那是真的吗？我看他说他研究了几个月，然后还录影哦，然后他说整个几率来看的话是高了一点。哦，虽然不知道这比较不科学，但是有科学的哦。科学就是你去完成其他的，就是比如说这一个，因为他每日任务其实有分的，他有分说哪一些是属于有成就的任务，它会有去区分的。然后你如果去完成其他类型同类型的，那你下一次刷出来的话，就那个盖那是100%，你就会刷到你要的那个每日任务。哦，就你故意不要做，你玩你下线这样子。原来，对，有的你去看一下那个叫什么机制，我忘了。有人研究出来，然后是真的。正在喊对，那个是可以刷，但现在更新了之后，我不知道还有没有那个机制。因为我现在就是故意的去换国家，就是看一下里月封单到期之前的那一些国家有没有，就是有些成就没有解完。我发现真的，就是当你跳出，比如说我
本来就一直在封单嘛，我的美杜莎在封单，然后我就故意设成里约还是道奇好了，然后当你跳出那个有成就的任务的时候，基本上都是你没有完成的那个任务，他会优先推给你。嗯，就是更新过后的优化过后，现在的那个美杜莎的机制是这样。嗯，对对对，很好，现在的真的很好，确实。推荐大家去找一下哪一些成就你们还没有解的，你可以去设定成那个国家，那概率很高，就是现在他会先优先把你还没有完成的成就的每日任务先推给你做，嗯，更容易刷出来。嗯，木木吧，有每日任务，我其实在思考它可以加上一些任务的内容，像刚刚你讲耗体可能是一种选择，但是我在思考它能不能就是用一些什么抓十只金蝶啦，或者是猎十只山猪啊之类的，这个应该是可能更没人会想去解的感觉。对对对，只是就多一种选择啊。如果说它多一些变化，完成四个是吗？这样子就是，嗯，因为我们现在解活动里面的奖励不是可能就是直接完成一个每日任务嘛？嗯，声望也是啊，声望的那个，对啊对啊，是。我的意思是说，就是像铁道一样，它会有很多种选择，然后你就是累积那个历练点可以完成。因为假如说有些人今天就是他进阶不够要去抓。或者是他今天就是要去打哪一些素材这些的，或者是采集物，我觉得这些可能都可以加入历练点里面去，当做一个每日的完成的指标啦，或者是参加剩余物副本或天赋素材的副本之类的。对对对，类似的，因为每日任务就是我觉得可以尽量就是优化成不要作业感这么重。对，这个很确实。虽然现在其实已经好很多了，就是。像你刚刚讲的，你解那个活动的，你就故意不领奖励，然后就每天领四个，其实你就可以直接去找凯瑟琳。我每天领一两个，都领一两个，然后再加几个比较容易接的，是不是？对，因为如果每天都领四个的话，那一下子就没了。是没错了，嗯，对吧？就只是让你比较有更多的选择，可以去安排你要怎么去完成每日任务了。大概是这样吧，差不多。那就最后一个石头。嗯，哎，石头，今天你我要听你吐槽，就是每日任务去跳跳谷，好像不像是一个冒险家会做的事情吧？哦哦，对，那是题外话。我今天才就是跟那个阿光聊完，就是冒险家协会是叫你去完成帮忙一些委托嘛？啊，那跳菇算是帮忙什么东西？然后确保那一个菇还是活跃的。对啊，就是题外话的部分。然后优化，其实我觉得他这次推完这个历练点之后，那个作业感就很明显少了很多。但是他还是有，如果你以星铁去比较，其实。你想一下，就是自从那个历练，不是历练，就是每天要的那个完成的那些任务变得很简单。例如说，你登录游戏就给你100，然后可能你过完一个模拟宇宙就给你500，那其实根本就不会有人想要去玩那个每日任务。何况说你之后还有那个火国跟冰国，那他们还会有一些比较。可能比较酷的每日任务，还是会希望玩家去体验嘛。那如果他在这个节点上面就加了什么，例如说你们刚刚说的那些体力去消耗，体力去加那个历练点，可能就会减少玩家可能去体验那个东西。所以我可能还是会偏向说加一些那个不酷的每日任务。就我酷的，对我。蒙德虚米跟大家突然忘记那个叫什么封丹，我到期没有解过，因为我觉得那些任务好麻烦，我按过一次之后解完一次就不想要再解了。然后你是解到蒙德，我记得比较有意思的是那个打木桩，原来是这样解决吗的那个。因为那个可以用太厉害了去，
对啊，太厉害，原来是这样解决的嘛。然后虚拟就是那个跳过，然后封单的话，我觉得最好玩的是那个，就是有三个，然后要叫你去打那个的那个，你知道，这好像叫什么校准什么法之类的，去打那个会亮起来的那个啊，哎、欸，那个很难刷、欸、感觉没有中过几次的样子。我蛮常刷到的、欸，就我觉得那个还不错玩，就。然后我想一下，我刚刚想到几个比较，我补充，到期有一个，哦、到期独有的那个偷东西，他让你去两个吗？去一个、哦、偷两个东西，偷两个光点然后再逃出来的那个，那是到期独有的、哦，没看到其他地方有吧？哦，好像是哦。然后每次我都被发现，然后把他们全杀光，然后再出去就把目击者全部解决。因为你比较一被看到，就他就跟你说，在战斗状态下没有办法交互，嗯，就只能把他们打掉。他有一个固定路线啊，要走那路线就不会发现。不一定，因为那些人也是一直在来回徘徊啊，所以其实蛮他们会转要看哦，君子白日闯，那个名字叫。然后我刚刚又突然想到一个那个找地鼠的那个什么藏宝游哦，那个很讨厌。我记得那个任务一开始好像是一开始超麻烦，对啊，超级难，超难看到的。一开始超麻烦，四个，然后最后就后直接优化走两条啊就停了。对对对，啊，之前优化完之后就比较简单，也算是一个小游戏啊。我自己想到可能，像那个。活动之前那个拍照什么，你要用火元素角色去拍照，我觉得那个其实可以加进来每个任务啊。就原神风景那么多，那其实也可以真哦，讲错哎，对，原神拍照来作为每日，我觉得挺有的，就是要让原神的优点哪一些建筑，对对对，多多多，要让玩家们，因为它的建筑就很多样，而且很丰富啊，地图，嗯，要让玩，然后。你说。然后我想到的是那个去兰纳罗那边去弹那个歌琴啊。对对对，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很轻松，而且关于这个国家的特色，对对对对，就发挥出来哈。我觉得就这方面可以再多去延伸，就可以想，就是你过完这个任务，你不会直接忘记它，你过到这个每日，你还会再想起他们这样子。嗯。确实啊，就是我觉得每日任务游戏的每日任务应该要引导玩家去更知道这个游戏的魅力，像是之前的一些拍照活动啊，没有那个活动，可能很多玩家都还不知道，哇，原来原神是这么美的，哇，这个风景原来是这么漂亮的，对，都是经过那个活动才发现，哇哦，原来对，就是这么的惊艳，所以我觉得这一类应该是官方要，如果可以优化的话是比较健康的。有观众说，可是冒险家岂会不知道有兰纳罗的存在啊？欸、对耶，逻辑正确。哎、欸，可以做，跟你被叫去跳谷是一样的道理。隐藏每日任务，隐藏性的那种。哦，做成隐藏每日，我觉得可以。其实。石头跟那个木木讲的东西蛮有道理的，就是我刚刚这样子规整下来哈，如果每日任务可以给5到6个，然后让玩家去选，4个最简单的，他们想要去做的去做就好了嘛。就我今天缺金蝶，我就选一个抓金蝶的我去抓就好了。然后我今天不缺金蝶，我就不选那个啦，我就做另外一个，就打怪快点结束就好了，对吧？嗯，就挺好。就我有时间，我去做一些比较有趣的；我没有时间，我就做一些快的，这样给我们做选择，而不是每天就好像。就其实搞历练点也是挺可怜的，就我们还得奖励还不能先领完，我们要先领一点，而且为了明天更偷懒再领一点，这样其实搞得玩家这样子玩，其实也不是一件好事。对，而且还有可能会忘记有没有，就有没有就是发现哎、欸、活动结束了，结果为了偷懒、啊、连原石都忘了领之类的。对，我真的有一次忘记了，有一次，所以我都会先把有原石的领掉啊，其他的。对，就先有原石的先领掉，不然万一忘记了，真的会哭。对对对对，就其实真的可以优化嘛，对不对？而且也不难。嗯，对啊，嗯，
欸，这一点有点感觉像是隐藏欸。如果因为新手刚玩刚入坑的话，他们可能还不确定有历练点可以代替每日这么好看的东西。他好像有导引，现在的教程应该都有吧？有吗？有教程吗？就是跟你讲，欸，你领个活动奖励，优化之后会有啊。嗯，了解。你是说领到历练点满了之后，提示你说你再领的历练点就溢出咯？哦，不是你要领吗？有这么贴心吗？就我想说，像搞不好还有一些每天在做每日的玩家，可能还不知道有历练点的存在，有可能。因为要打开书啊，因为你要打开那个书啊。但问题是，没有历练点之前，我们基本上也不会去打开那个书啊，除非要去讨伐某个怪物。怪物还不知道嘞，因为我的小号刚开那个，我又开一个台服小号，然后现在已经26、27冒险等级了，然后还没有历练点嘞。就那个历练点，你按 F1 那本书打开是没有的，就不知道他会不会跳个提示出来告诉你历练点怎样用。嗯，感觉有点。道理来说应该是会有的，不然的话很奇怪。嗯嗯，而且我想到说，就是从四个变成好几个，我觉得有一个超大的优点就是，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种感觉，我之前才在影片吐槽过，我就是觉得说。原神的那些要对话的每日真的是有够长，而且你明明都知道他要干嘛，然后他又要跟你重讲一遍那个，而且都已经发生过了，然后就没发生过，又再对话一次。然后你为了解成就，可能要讲好几次。对对对，然后叫你去冲咖啡，什么去躲猫猫，什么去潜水那边去，什么找东西之类，你都知道他要干嘛，然后他还要跟你重讲一遍，真的是有够花神淡季。真的，那个找狗狗的封单，那个找狗狗的，对对，我都直接走过去了，然后他就直接跳，慢慢跳跳跳。哎、欸，我真的很希望以后，可是我觉得、嗯、你说，嗯，你先说。就我有看过一个 UP 主，他有试着将原神的剧情角色啊，跟 GPT 那个 AI 做一个联动，就你跟那个角色聊天的话，他是用后面是一个 GPT AI 跟你在对话。等于说它可以设定什么，它、嗯、不会重复。对，然后如果可以这样子，每日任务的一些 NPC 也可以像是有一种 GPT 那样，不要给你用一个预先设好的剧本在那边重复，而是一些新鲜对话，那我觉得会很有趣。那个影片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我可以传给你们看。对，私下的时候。可是他如果用 AI 的话，会不会有很多文本上的他拍的那个，他还是得。他拍的没有哎、欸，他虽然他那个是拍出来，但是如果结合 AI 的系统，就是让 AI 比较处理那个设定的话，我觉得是可行的。那其实只要自己做过一遍功课就可以了呀、啊，就比如说十个选项，然后20种回答，他只要检查过一遍就可以了。反正答案是 ChatGPT 给你的嘛，嗯，过滤一遍就好了。我觉得未来游戏也会偏向这一点走。哦，你刚刚要说什么木？没有，我是说他这种比较有一点掺杂一点剧情在里面的每日任务，就是解到最后一定会每个都解过、啊。其实我觉得我那个铁道也是有一样的事情，就虽然他现在历练点你不用解他的那个每日任务也可以完成，但是我其实现在每天还是会去解那个每日任务，因为他有给信用点。所以其实我还是会去解啊，只是解到后面就会发现其实都是在做重复的东西，而且铁道有一些对话还更长更繁杂。嗯，确实原神这边的每日任务就那种比较有剧情的现在会去解，就是为了成就而已、啊、不然其实也不太会特别去解。嗯，对呀、啊，也是因为我会特别留那个啦，一些活动的奖励或者是探索的东西。嗯，解、到现在有皮诺康尼的每日任务吗？有吗？好像这还真的不知道，我还没接到，我还没接过，因为我一直到现在都还是每天都在接，对吧、啊？没有接过。你们现在铁道，我们的话应该就是那个什么虚拟宇宙500点结束。对对对对，我都是
每次上线就是打副本跟委托，然后每日都完成的，很快啊，就基本上你要耗体力都会用到的嘛。嗯，真的。对啊，你就耗体力，然后选那个好友助战，就接完了。嗯，对。200+200+100，然后每日登录在100，600溢出，请再给我补充一些星球。嘿嘿，我们这个话题是先到这嘛。那第9个话题，火神的设计方向，就前面5个神感觉都已经能拐的东西已经分得差不多了，像是温迪的话就是巨怪嘛，那中里的话是生存。雷神的话是充能，那草神的话是精通，那弗尼娜的话是增伤。那在这个五个神把饼都分得差不多的情况下，你们认为火神会为队伍带来什么样的收益？好，那这一点呢？木木你怎么想？所以这边是先通灵预测是不是？就对，它算是一个判猜测吧。猜测是不是？对对，这就是一个闲聊。巨怪，巨怪生存充能精通增伤。对啊，这五个神都已经有了。还有一个真功吧？没错，真功。然后我想一下，其实我会比较脑洞大开去想一些其他的可能性，就是假如说可以往什么奶量溢出攻击这些方向去想啊，或者是奶量溢出、哦，可是弗尼娜就或者是什么反伤之类的，嗯，对啊，这个只是我希望游戏可能会新增的东西，因为既然都说大部分的功能都已经有人拿了的话，可能比较脑洞会去想的就是这些了吧，嗯。反伤哦，像北斗那一种吗？又或者是他是那个什么反甲的那种感觉哦，叫反甲，有一个装甲的额外的黄色装甲，就是怪物打你，然后他会受伤，你也会受伤的那种感觉。反伤就是看看能不能用这个机制去玩出一些可能性啊，我也不晓得，就只是乱猜一通，嗯。反正现在离火神也还早，就下个国家了。哎、欸，其实好像也不晚，感觉也不早了、欸，就半年内，就这几个月了。嗯，你要快5.0了。然后火神可能涨潮涨到旺季，火神可能什么版本？5.1或5.2出吧。以往惯例来讲，应该是5.2吧。以往惯例来说，嗯，到8月、9月那边。对啊，但是以现在来说，对啊，其实也快了，嗯，但是我大概就是猜这些方向了吧。好，那下一位就，我刚刚有很常点石头吗？我也忘记了，我现在有点神志不清了，好吧，那就石头吧。我想可能其实我觉得那个像狂战士那样，就是像刚刚母母说的那个被打会增攻，我觉得好像蛮有创意的。就水神是什么扣血回血嘛，然后他这个被打也跟那个不是到太关联性，而且可能到时候可以区分开中里跟火神，因为这样子你要先扣血被打你才可以加攻嘛，就是有种那个要怎么讲，你打我越强的那种感觉。然后应该我觉得火神还是会遵循那个一技能有持续比较长的时间，就除了可能温迪比较没有之外，其他几位都持续时间蛮长的，那可能火神会有温迪比较不持久的意思。对，他那个封场没有伤害啊，然后只有持续在场上一段时间。嗯啊、可能就是会有类似相邻后台火的那种
感觉，但不知道为什么现在这样想好像有点小离谱，因为香菱又加班尼特，就如果你真的在搭火神香菱加班尼特这三个人组在一起，根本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嗯，然后来阿光好了。好啊，我觉得可能会对生命之气这个机制进行展开吧，这个文章。因为生命之气确实还挺新的哈、啊。那我觉得火系的神的话应该离不开生命之气吧。所以我觉得应该就是一跟生命之气做展开。但也有可能就会有点像火系的弗尼娜吧，或者是说大象般。就是像刚刚那个木木讲的嘛，拐攻击力的火后台，对，有可能就是拐攻击力，然后火后台，有点像是香菱加班尼特的合体。虽然听起来好像有点 OP， 但是毕竟都有水龙王这么 OP 的存在了，那火神可能也有可能会膨胀，也说不一定。又或者是设计的比较保守点，然后又把关键命做设计在后面。对，你会发现历代的神，应该说最近的神，他们的恶命都是像草神、雷神、弗尼娜这三个都是恶命啊，是最有名的。所以有可能就是生命之气这机制，然后又是也有可能是拐攻击力的火后台，这是我的想法。那接着就木儿。哦，我可能不适合设计游戏。猜测，然后我的想法是啊，嗯，可能哦，我其实一开始是猜他可能是一个前台主席的角色，哦、就火，因为娜塔不是说他是一个正在战斗的国家吗？嗯嗯，就是打仗的国家嘛。那身为火神，是不是应该也好战嘛？所以他自己本身是一个战场主席，我觉得应该也挺合理的，对不对？啊、这样讲，可能只是一个比较无脑的火系，然后战场主席。我觉得可能他的有点会像是弗尼娜的满命，或者是千之的满命那样，就是没有满命的话，他就是一个后台副系。满命他才会是主席、啊、草神也是满命他才可以。那如果是副系也可以啊，副系就其实后台火好像压得挺紧的嘛，那搞不好就是为了纳塔火神做铺垫的、嗯、也有可能的，就也有可能，不然就是香菱一个人我不知道波马算不算啊，反正就香菱一个人的话其实也不太好嘛，就是一个班尼特加香菱、嗯，所以可能后台火的设计这个可能性其实也是蛮高的。就最近的三个神，像雷神、草神、弗尼娜嘛，全部都是复习啊，有没有感觉？有没有发现他们都是复习，就是伤害都是有复习的水准嘛，机制也基本上都是。然后你满命的话，草神跟弗尼娜满命的话就可以解锁一个战场主席的功能，对，虽然只有那几刀那几下而已。所以火神可能也是这样吧，我觉得。嗯，因为他如果又是一个烧血做伤害的话，感觉也不太有特色，对不对？因为弗尼娜就烧血的，火神也一起烧。嗯。那他可能，如果要设计他是战场主席的话，那可能他输出方法还是要有点特色了。如果又是像迪卢克啊，其他的像可莉这一种啊，那也是很无聊，就呈现不出这个火神的特色，他的那个特点。那可能他可以打什么？打夏洛，打夏洛的话就有点像是五星版的。可是觉得神的系列那个叫什么？嗯，你说，加明啊，五星版的加明，那又不太好。嗯，就可能他是个战场主席，但是他的输出方式可能跟其他角色都不太一样。如果是要设计的话，应该可以设计成这个样子。你觉得会怎么样的设计？像是你刚说打夏洛嘛，但这样子有点像是加明，应该不太可能。对不对？嗯，因为我想到他那个水刚好就是锦云可以拐嘛。嗯，就拐起来又太可怕了吧？你拐火神呢、欸？可我个人觉得因为主席通常都是不保值嘛，除了那个水龙王以外，通常主席比较没那么保值，而且不泛用，然后作为副系或辅助的话会比较可以去各式各样的队伍，就像前面的这个五个神一样，帮全队火附魔。
那班尼特马命不就是了？哦，是哦，但是他画地为牢啊。对啊，可是虎父母应该不会吧？因为会害到很多角色，像是尤拉，就是他本来就不想要打虎父母的，你给我扶着干嘛？所以应该不会吧？打反击其实也是一个不错的想法，只是我觉得打反击你还要等怪打你，其实有点难设计，感觉上有点难设计。我突然想到，还是有可能会是破防，是那个减防鱼。我觉得减防哦，减虽然这个程序比较稀有，但我觉得也是一个思路，也有可能。但减防在火这个国家是不是可能不太顺呢、啊？如果放在那个冰果还可以，感觉冰果是爆伤爆率之类的，因为冰套好像就是加成是相关的。其实火的话，减防御像你看可莉的二命，它确实是减防御嘛，确实很稀有。原神没几个会减防御的角色。哇，减防再加弗林娜这个真伤，怪不是戳一下就直接死掉了？或是你可以从史莱姆来做推断嘛？史莱姆，因为史莱姆都跟亲神有点相似，像是风史莱姆，你打死他，他会创造风场嘛？那岩史莱姆它有一个岩盔嘛，那雷史莱姆的话，它有黄色跟那个蓝色的嘛，也就是雷电将军，它也是直接影射出来的嘛，而且也是一直哔哩哔哩的一直雷电，虽然跟充能应该也算吧，对，那差不多是这样的。水的话，那水的水啊。所以一开始水是泡泡、跟水有什么？水是一开始吹泡泡吗？我一开始因为这样，我还想说他是不是一个禁锢水神，会不会是一个禁锢型的角色？结果不是。对，这水神，对，所以史莱姆确实有点脱力了。火史莱姆呢？变大，爆炸！哦，火史莱姆是一个蹦蹦炸弹。原来可莉是火神。哎，会不会火神？会不会真拿枪啊？拿机关枪？加特林机关枪，哎，枫丹都有几个拿枪的角色了？可是这样子，他武器设计上怎么办？没有，他绝对会是拿一个完全不相干的武器类型。对啊，你看夏洛雷啊，或者是那个，哎、欸，有可能呢、欸。他们是说什么自杀，然后再复活是吗？自爆了再复活。听起来很扯，可是感觉上有可能呢、欸。凤凰不就是火的火的吗？引爆自己的角色。凤凰不死鸟就是这样啊。对啊，对啊，有这个概念，但是不知道怎么设计，有点难。比如说像有一些游戏、就是，难道是打群怪，怪死了就会爆炸？他打的怪死会爆炸，然后引起更多的连锁反应之类的。攻达达利亚吗？上那个水印记爆炸，公子。哦，是哈、哦。对，那又没诚意了。那不行，否了。感觉我比较偏向于他自己可以战斗、独立战斗的那一种了，就可能不用到满命，可能零加一这种就有这样子的功能性在。嗯，也希望吧。对，看看，就是没有一个，现在目前好像没有一个神是可以自己战场一直打的嘛，除了雷电将军，而且雷电将军要队友啊，要一直不断的循环功能这样子。嗯。对，弗尼娜他也就只有十秒的六刀，草神也就那六下普攻嘛。听起来火神这个名字就应该要是战斗自己打，然后感觉就是要这样子的才称的叫火神。嗯，不然大家都说六级，我心目中的火神。对，木木你说，现在可以完全凌空窗骑在场上一直打的，好像也只有龙王千只吗？还是？龙王吧，喷完再喷，喷完再喷，就这样子。对啊，他就这么无能，一直喷。对啊，一直吸，一直喷。还有尼禄啊，尼禄也算，算吧，应该。哎、欸，你是说满命是不是？不是，是尼禄的队伍啦，尼三方队伍就没有空窗期，一直炸，一直炸。哦，有空窗期的，就是草神那个草印。没有，我是说单一角色，如果要没有空窗期的灵华，神力灵华，那应该就只有神力啊。灵华，对，比较辛苦吧。还有干羽，你要这样说的话，可莉也是啦。对，
你这样那个法系角色，你只要可以附魔，是不是都这样？差不多。我会选龙王吧，龙王应该就是一个完全没问题自己打的，嗯，伤害又不怕死。好，那接着是最后一个话题嘛，最后一个话题就是，你们觉得原神的男角跟女角各分一个排行，自己你们觉得喜欢的跟强度的排行，你们觉得会怎么排？什么叫男女角排行？就是 男角哪一个男生喜欢，男生一个啊、哦哎，男角的前三名跟女角的前三名，你比较喜欢的，就个人觉得他各方面表现啊，还有剧情表现啊，你都会比较哎、欸，我就是喜欢他这样。你们觉得呢？好难哦。好难哦，可以加入崩铁的角色进来吗？嗯，也可以啊。那这样的话，等于说就是原神的排行跟崩铁的排行，就算是我们的 XP 排行啊 ，XP 排行。那木耳，你先吗？为什么先选我？那你可以先吃谁？好，男的先来哈，男的就莱欧斯利嘛，我刚刚都讲了哈，目前最就让我。差点歪掉的差点歪掉角色哦，确实原神确实很棒，很多人都会讲说他的 PP 原神会让你歪叉 P， 让你的叉 P 歪掉，他在剧情整体也让人就你一开始会感觉他好像不是一个好人嘛，他那个剧情塑造那个人就感觉很有意思，就整个就是会很想快点看到他在剧情里面出现，然后好像是第四章第几幕的时候，不是那个太海之水，他不是出来然后不是拯救嘛，用那个拳头那个冰去把那个门封起来，那一幕也非常帅，就在那一个时候就决定了一定要抽莱欧斯利，然后他也成为了是目前原神男角色里面我最喜欢的一个，嗯嗯，然后好像之后就如果说还要再继续排下去的话，好像就没有什么没有哦，伊斗吧，伊斗其实我也很喜欢，在莱欧斯利出来之前我也是蛮喜欢伊斗，因为伊斗他很有特色嘛，尤其是中配他超级好笑的，而且很开朗，他那个笑声对吧，很多音就他是一个很想耍坏的人，但他又是一个很单纯的人，就每次跟派蒙斗嘴，而且只要有他的活动那个活动都很欢乐嘛，嗯，就感觉伊斗是一个很重要在原神里面很重要的一个角色，就是让人搞起气氛的整个氛围很好的，然后我也很喜欢这个角色的设计，然后下一个应该就是钟离了吧，钟离跟公子其实是一起的，我感觉就是他刚好在离月剧情的时候是一起出现的嘛，嗯，诶，不是一起出现的，是先公子出现然后再介绍给钟离嘛，然后我们才认识钟离，其实感觉钟离他我会比较偏钟离，是因为钟离的那个我是听钟配的嘛，他钟配的声音也很好听，就给人很稳重，然后就是眼神，他就是眼神，嗯，给我感觉他就是眼神，这样就排名就是莱欧斯利，然后伊斗，然后钟离。嗯，那女的呢？女的话，当然第一名肯定是克勤了哈，因为克勤认识了原神，然后现阶段也都还会经常用他打一些，就可能最近比较少了，之前都还是比较喜欢用克勤打深渊，然后做一些视频出来的，就。为爱发电哈，就即便没有超反应的时候，也经常做那种物理伤害的克勤啊，雷伤的克勤啊，这样就终于好不容易等到他加强了，实在是感动万分。然后第二位的话，尤拉吧，曾经为了他的专武，以前还没有那个定轨的时候，对吧？刚出尤拉的时候，那一把那个松赖哈陪跑。封印剑啊，为了抽到松赖，出了五把封印剑，太可怕了！就为爱买单，真的是为爱买单，而且还只抽到零加一。第三位太难选了，第三位要是第三位可以选黄泉吗？就黄泉吧，啊，好，加一个崩铁的角色。可以，就黄泉就感觉给人感觉呆呆的，然后又有一定的实力，这样就整个人设算是还是蛮喜欢的。嗯，
就如果流萤跟黄泉的话，还是可能会比较偏向黄泉一点点。嗯，就现阶段崩铁不就两个角色大家最差皮吗？最漂亮的，最有人气的，应该这么讲。应该说是混合在一起嘛，就原神跟崩铁的排行。那你还有什么崩铁的角色？就我还是比较多，就虽然大家都说金熊铁道的那个角色塑造的比较好啦，嗯，但现阶段的话，我还是比较可能玩原神比较久吧，就还是比较偏原神一点。那崩铁男角呢？哦，是好，还要讲崩铁男角，讲讲看啊，嗯。突然断线，不知道要选谁。义父吗？义父不错，我蛮喜欢他的，因为他那个嘴巴太什么了。太会臭人了。可是我给我选的话，我可能现在会选那个加拉赫。哦，嗯，加拉赫不错啊，就酷酷的，然后知道后面剧情会不会再劲爆。不过目前看完 2.1 的话，我觉得加拉赫确实是一个不错的，又挺有魅力的一个男角色。嗯。嗯，我觉得沙金不是不是沙金很好，只是我觉得加拉可能会比较戳我一点点。嗯嗯，好，下一位是，我想选木木，但是我选石头好了。嗯，为什么？听你这样子讲什么？什么意思？先听石头会选谁？这是要分新铁跟崩铁，我在讲什么？可以应该不用吧？分男女就好。然后如果你没有讲到崩铁的话，你就补一个崩铁的这样。好，那男角第一应该也是莱欧斯，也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他真的超重的XP，很酷哈、哦。就是对啊，他那个剧情表现很酷，然后他整个人就是沉重，而且。就感觉他身上有故事的那种 feel 就很赞、嗯、然后其实我排不出第三名，倒是第二名我觉得景元也蛮不错的，就是他那种吊儿郎当，不是，是那种悠然自若的那种、就是感觉所有事情都在自己掌握之中的、嗯、你以为他什么都没做，但是他什么都想到了，对对对对对，就很有智谋的那种感觉。第三个我真的想不太到、欸、可能我最近印象比较深刻是那个佳敏吧，因为他那个剧情就跟他父子那个蛮有印象的，就是因为剧情打动到我了。男角的话可能是这三位，女角的话很多哎、欸，全都是、第一名应该是可莉跟卡夫卡并列啊，可莉就因为很可爱、欸，所以我女儿第一名没错。然后卡夫卡是因为他那种神秘的感觉真的，不知道怎么解释，就是他这种设定很重我的。好球袋，然后第二应该是草神，就也是当初剧情塑造的很好，就是感觉那个昭陵院对他那个那些事情，就感觉很想要去保护他，就是也是因为那个剧情塑造的很好。第三应该是。应该有三位，应该是尼禄、星海跟生力灵花。灵花算是我入坑的奇迹，因为当初看他就是没玩的时候，看到他各种图就觉得他很好看，就是因为外观所以才入坑的。然后尼禄感觉有跟那个灵花有点像，他会给人那种他想要跟你。谈恋爱的感觉吗？我不知道，不知道这样讲对不对？星海是因为有女友的味道，对对对对对。然后星海是因为，虽然我知道他剧情塑造上好像还好，而且他那个传说的剧情我也觉得蛮拖累他的，但是
他给人还是有那种，就跟警员很像，就是那种谋略的感觉。虽然说剧情里面真的没有太表现到了，但就是有这个，不知道怎么讲，就是有这种类型就有中我的叉皮。大概就是这好几位，好像七位吧，讲的，对，八位，对。那，木木，换我了是吧？没错。那女角先吧，女角第一名就是小狗，然后第二名的话是纳维亚。然后第三名哦，现在还是有点犹豫。第三名法路山吧。哦，对，对，就是因为我觉得他讲话蛮搞笑的。不是，就是他扛着一张就是很幼的脸，但是讲一些很老气的话，我觉得那个反差感就是，尤其是会蛮吸引我的啦。嗯，尤其对对对，就是有那种反差感。你是听中配吗？那男角好奇一下，没有，我是听中配比较多。啊，这配很有趣，那个反差感都有吧？他就是会有那个角色那个人格塑造出来的感觉。嗯，就配声音听起来真的是比较有点像那种大，有点偏大妈的音调，老成的那种。然后你再看着他的脸，哦，不行。男角的话，第一名应该是卡维。哦，因为他就是讲他的个性吧，就是他不是说他是学建筑的，他比较追求的是一个理想的感觉。哦，就是他不是为了追求理想，然后可能他自己房租都付不出来之类，就是会有一种感同身受的感觉。哦，对，就是差不多这种感觉吧。那第二名的话跟木偶一样是荒龙一斗，只是我觉得荒龙一斗的个性应该是我会想要跟他做朋友的那一种。哎，确实，对，就是他很幽默，也没什么坏心思。然后虽然说表面上很好强爱面子，但是其实就是一个很照顾朋友、很体贴的人啊，会这样觉得。虽然说可能很粗心，但是就是很重义气吧，嗯，应该是这种感觉。那第三名的话，第三名就是确实是有一点难选，但都卡男角色。但是第三名应该会选艾尔海森吧，也是因为他的口条的关系。嗯，就会觉得他酸人都还蛮好笑的，比较单纯的这个理由了。你没有讲到崩铁的角色，你要补一下。哦，崩铁的角色，我想一下，一样男女角分开吗？嗯嗯，就讲一个呗，讲一个就好了。对，如果真的挤不出来，讲一个最喜欢的，讲一个。嗯，崩铁的女角我最喜欢的就是那个黄泉，但是我觉得这个有点另外一款带过来的私情啊。你是说崩坏吗？对啊对啊，就是也是有一股反差感啦，就是他很实力很强，然后很神秘，但是其实他就是一个路痴的那种感觉，就是觉得有一个反差感。那男角的话我比较喜欢的是瓦尔特，就会觉得他对杨叔，会觉得他的考虑很周全，然后深不见底的感觉，然后还藏了一手，有这种神秘的感觉啊，大概这样吧。嗯，啊，最后杀了光了吧？好，那如果是先讲男的好了，就神里凛人跟万叶，因为我是比较喜欢那种，因为居合斩一样，哇，男人的浪漫啊，一刀。就那个像若以鬼灭来讲的话，就是雷之呼吸，就一刀拔出来，你都还没看到那个刀身啊，敌人就死了那种感觉，哇，那种拔刀术，真的是我非常一个很中二，满足我中二魂的那种感觉。
而且灵能跟外叶的那个日配声音啊，还有性格啊，也是蛮好的，对我蛮喜欢的。那在其他的话，可能就是像木木讲的，就一斗啊，还有木木讲嘛，就一斗，他感觉很适合做朋友，很照顾兄弟，然后也不会跟你搞什么坏心思，对。然后还有在其次的话，应该男角就这三个。那如果是崩铁的话，可能就瓦尔特吧，因为我刚刚看了一下名单，好像真的一定要说，可能就只有瓦尔特吧。对，就主要是他那个日配那个细骨加分配的，哎，好听，日配加分。好，那如果是女角，首先原神的话就是雷神跟孝公，对，雷神跟孝公，还有孝公的话，他是真的很阳光嘛。就感觉是个很活泼的一个理想女友。那雷神的话，就他的那个两面我都还蛮喜欢的，对，不论是影的那一面感觉很可爱，或者是雷电将军那种非常威风凛凛的感觉，我都非常的有对到我的XP。那还有就是尼禄，就是刚刚那个石头讲的嘛，有女友的感觉啊，还有神里绫华或者是启凉凉，哎，启凉凉他那个猫咪哇非常的可爱，而且又是孤独摇滚那个他的那个配音，黄毛配音，而且还有八重神子，哎，对，那原神的话大概举这五个角色。那如果是崩铁的话，那就黄泉、三月七，对，因为三月七真的很活泼很可爱。那还有静流跟花火，就这几个，这四个，大概其实是举出这几个。那以上呢，就是我的一个XP的分享。啊，不知道各位有什么？好像大家都很喜欢崩铁三月七，其实三月七应该也是会排在我第四或第五名。就是他挺可爱的、啊。刚王崩铁也是为了也是对三月七非常有好印象，就很喜欢这个角色。嗯，有点像萧公的那种活泼的感觉吧。嗯嗯嗯，对。而且你选那种搞笑类型，他会吐槽你。对对对，每次只要选的过，他眼睛就斜过来看你。对啊，认真的吗？而且他会先假装附和你，然后再吐槽你。嗯，故意要选这个，然后看他的表情。卡哇伊呢？的感觉。哦、居然没有人选庭筠，而且怎么没有人选卡夫卡？我看卡夫卡哦，我有啊，我有啊，我有、啊哦、有啦，石头有选啊，刚刚没他是我的第一名哎，怎么可以忘了他？要记住，我超喜欢卡夫卡。你的第一名不是可莉吗？都有都有，还有卡莉、卡夫卡比较有妈妈的感觉。可莉跟卡夫卡好像是完全不同类型。对啊，就觉得反差好大啊、哦！你竟然把那个放在第一名，啊、是没错。没有，他把它当成一组选项，这个是母女选项。对啊，一个是妈妈，一个是女儿。青雀也蛮可爱的啊，青雀，只是怕会把家败光而已。来场豪赌吧，对。哎、欸，现在是沙金讲这句话。哎、欸，对。左有后一无所有。哦，可是感觉沙金好像没有很戳男生哦，我们四个好像都没有选他。故事很感人，但是就还好，也还好。